会看得到需求线是负斜率的哦。为什么需求线是负斜率的？哦，为什么需求线是负斜率的？哦，就像一开始上课的时候跟大家说哦，前两个礼拜课我们给大家最基本的概念，供给线正斜率、需求线负斜率，然后讨论他们之间的交互作用。哦，那我们今天就要来简单的谈一下哦，为什么需求线是负斜率的？来，需求线是什么意思？需求线后面的意思在讲是说呢，哦，需求线在后面在讲的意思是说，我就像一开始上课讲，给定不同的价格的时候呢，消费者愿意且能够购买的数量，哦，会跟你的价格成反向变动关系。哦，这个叫做需求线是负斜率的线。哦，消费者愿意且能够购买的数量受到很多因素影响，可是我们在需求线里面呢，我们只关心价格，是那个你这个产品的价格跟这个消费者愿意能够购买数量的一个关系，所以我们说到这个负斜率的线。所以我们说这个需求线表示的是什么？其他因素不变的情况下，需求量跟价格有反向的变动关系。然后后面有一个东西叫做 law of demand， 哦，就是在讲这个意思。People do this or what they want to do as the cost of doing it rising。好。我做这件事情的成本上升了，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我做这件事情意愿就会减少，这个就叫做需求线。那为什么？坏，我们今天要来谈这个问题。我们要来谈这个问题。谈这个问题之前呢，我们先来介绍一个概念，这个概念叫做效用函数，或者叫做效用。效用函数的意思是什么呢？它这个东西呢，效用函数呢，基本上它在讨论的是，哦，你呢？哦，消费者呢？好，他消费者的消费的数量哦，消费的数量哦，消费的数量哦，消费品他消费产消费的数量跟他的效用的关系哦，消费的数量和效用之间的关系，和效用的关系。那什么叫做效用？什么叫做效用？效用呢，英文叫 utilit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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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不到同学可以看讲章上面有 utility， 这个东西呢是衡量满足的指标，衡量满足的指标，你这样讲可能很抽象，讲直白点就是爽度啦，你这次给他感觉都爽，好爽，这个叫做效用，爽度，这个叫做效用，这个叫做效用，最初这个概念呢是19世纪的时候呢，有个英国的哲学家，这个可能大家有听过，叫做 Jeremy Bentham 哦 ，Bentham 这个我不知道怎么翻边胜的样子哦，就是以前可能大家在什么思想史，可能你在高中思想史可能有听过这个人呐，Bentham Jeremy Bentham 19世纪的英国的一个哲学家哦，当他在讨论说什么是一个比较好的社会，我们该用什么样的 policy， 什么样的政策让整个社会变得比较好，他说应该要让大多数人 的那个爽度哦，高兴的程度提升。那什么叫高兴的程度？他就说想象你每个人脑袋有个衡量你的爽度的指标哦，然后他就说呢，这个叫做 utilometer 了，然后就说想象假设每个人的脑袋里面呢，都装了一个这个衡量你爽度的指标，他就说我们追求整个比较好的政策呢，社会的政策呢，就是要让每个人这个 utilometer 每个人里面衡量这个爽度的指标呢，都大家都达到最大，这个就是最好的那个社会政策。然后他是那时候在讨论的时候就谈出了这个效用，然后让每个人比较爽的这个指标。这个东西在19世纪那个哲学讨论里面当然是一个思想上的实验了，可是我要跟你说。在21世纪，现在我们经济学家确实他们开始发展出一些方法去衡量你脑袋里面的爽度，然后衡量你脑袋里面的爽度。那他们赶快做一些实验，比如像说你在赌博的时候，或者说你在买那个名牌包的时候呢，你里面脑袋爽度是怎么样的变化？比方你买名牌包很贵，然后可能你的爽度会下降，可是拿去跟人家秀 off 的时候说，你看我买这个名牌包，我是有钱的时候，你可能爽度会提升。他就去分析说到底名牌包对你的意义在哪里，或者赌博对你的意义在哪里？一般人为什么会赌博这种东西？现在经济学家他们以前19世纪的哲学家他们是脑袋里面的思想实验，现在我们就是确实发展出工具来衡量这个东西。怎么衡量？就用现在医学去量里面脑袋的什么血液流通量这种东西。这一派叫做神经元经济学的，不是神经病经济学，神经元经济学 （neuroeconomics）， 他们现在
有在讨论这个事情，然后 Neural Economy 所以现在变成一个真的哦可以操作的一个概念哦，就衡量你脑袋里面爽的程度哦，在做不同的决策的时候哦，做不同决策的时候，比如像你在冒险的时候，你在赌博的时候，你在股市交易的时候啊，你的脑袋的那个效用的变动是什么？哦，所以根据这个效用呢，我们就可以谈定义出，我们就可以更清楚的来谈出几个东西来了哦。那个下课了哦，我们等一下再继续来谈哦。我们来谈这个效用用的例子来讨论哦。那所以我们先暂时休息十分钟，暂时休息十分钟。那个，所以那个北静同学来了没有？北静同学，北静同学。好，那那个史家，另外一个是麦嘉仪同学，刚好来。麦嘉仪，还有史玉敏，有了好，那等一下你们来找我一下，好，等一下你们来找我一下。好，那还有等一下那个，请那个气管系甲班双号同学也来找我一下。好，气管系甲班双号同学。好，所以我们继续了哦。刚刚上一堂课最后跟大家提到说，那个效用函数，什么是效用函数呢？效用函数基本上讨论的是你消费者消费一个产品的数量哦，你的消费的数量和效用之间的关系。哦，那这个效用是什么呢？我说是衡量满足的指标，就是讲爽度的意思哦。你吃东西会爽嘛哦，然后。这个爽度呢，哦，这个幸福感，哦，这个就是效用。所以效用函数基本上在谈这个两个之间的关系。哦，那我们用个例子来讲，哦，这个是十三叔吃饼，哦，十三叔大家知道，这个是周星驰的那个什么，那个九品芝麻官里面那个梗，叫什么？换位九品芝麻官，有，应该有了哦。这个电视台天天都在放了哦。他里面有个十三叔了哦，他去找那个什么？他去找那个。那个他去找什么？尚书大人，哎，他去找尚书大人，说，哎，我给你个饼，然后这个是以前我爸留下来的，然后借这个饼叫报恩呐，啊，他就包甲乙100个饼吃了，哦，啊，所以那个十三叔吃了一堆饼，然后他觉得说还想继续吃，哦，好，所以十三叔吃饼的故事，哦，你就 assume 想象说他现在呢，他在吃这个饼，那他在吃这个饼呢，他会有一些满足感。哦，那随着它消费数量增加的这个满足感会不一样。哦，来，我们现在碰到一个 term， 这个 Q 呢，我说的是数量。哦，这个 Q 在这边是数量，消费的数量。哦，消费的数量。那这个 TU 是什么呢？这个是 total utility。哦，这个就是我们的我说的总效用。哦哦，所以这个效用函数呢，衡量的是什么呢？衡量的就是你消费的这个。消费的数量跟你的这个总的爽度的关系哦，所以我们有个 term 出来哦，这个叫做 total utility 哦， total utility 总效用哦，总效用我们用 TU 来表示它哦，总效用总的爽度，所以就想象十三叔在吃饼的时候呢，它随着它吃饼的数量的增加哦，它的总效用也会增加哦。比如说它吃没有吃半个饼的时候，效用是零嘛；吃一个饼的时候，总效用是20；吃两个饼，总效用是35；吃三个饼，总效用是48。哦，随着它吃饼的数量变增加呢，这个总效用总的满足感也会变动哦，也会变动哦，总的满足感也会变动。吃一个饼跟吃两个饼。满足感不一样嘛，吃两个饼跟吃三个饼满足感不一样嘛哦，那所以呢，随着你这个消费的数量增加，这个总效用会变动，但也有可能你吃多吃个饼哦，总满足感没有变动，也有可能哦。不过 anyway， 这个呢，描述你的这个吃饼的数量跟你总的满足感变动的关系呢，这个我们就叫做效用函数。哦，那在这里面呢，你还可以看到个概念，这个概念叫做什么呢？这个概念叫做说。哎，他每吃一个饼，效用会变动，一的变动，一的不变动。可是呢，你知道它会有所变化，它会有所，它会有所变化。所以它从零个饼吃一个饼的时候呢，它的变化是多少呢？它的变化是增加20。哦，那吃一个饼到变吃两个饼的时候呢，它的效用变化是多少？增加15。吃两个饼到吃第三个饼的时候，效用的变化是多少？
增加13，哦，这个变动呢，哦，这个变动呢，我们就叫它这个叫做边际效用，哦，这个变动我们就叫它边际效用。所以从吃零个饼到吃第一个饼，效用从零增长到20，我们就说这个叫做吃第一个饼的边际效用，哦，这个就叫做边际效用，哦，这个就叫做边际效用，哦，所以这个东西呢就是边际效用呢 ，for 第一个饼，哦，第一个饼，哦 ，for 第一个饼，啊，这个是什么？是多少？20。那这个呢，加15呢，就是 for 第二个饼，哦 ，for 第二个饼，哦，边际效用 for 第二个饼，这个叫做15。所以我们现在就谈了一个新的概念，这个概念叫做 marginal utility， 哦，这个叫做 marginal utility， 哦，什么呢？比较 marginal utility。哦 ，marginal utility， 哦，简写叫做 MU， 它讨论的是效用的变动，哦，它讨论的是效用的变动，哦，效用的变动，哦，效用的变动，也就是说，当你的那个什么，当你的那个消费数量改变的时候呢，效用的变动是多少？哦，效用的变动是多少？好，哦，所以呢，对于总效用呢，哦，我们可以把它用一个函数来表示它，我们可以用一个函数来表示。我刚刚有讲过了哦，总效用呢，讨论数量跟效用之总效用之间的关系，我们效用函数呢，哦，我们效用函数呢，哦，讨论的是你的这个消费的数量跟你总效用之间的关系，我们可以用个函数来表示它，所以你可以得到说你的总效用 TU 呢，它是一个函数哦，然后它是跟 Q 有关系哦，它是跟 Q有关系哦，这个就叫做效用函数哦，这个就叫做效用函数哦，讨论那个什么呢？讨论说你消费的数量哦，你消费的数量吃饼的数量跟你的这个总效用之间的关系。那一样的呢，我们刚刚有谈到边际效用，边际效用讨论的是什么？效用的变动，讨论的是说当你消费的数量增加一单位的时候呢，你的效用变动是多少，对不对？所以我们一样可以把这个事情呢用数学式来讨论它哦。我们说了这个 MU 呢 marginal utility 呢，我可以说它是什么呢？我可以说它是讨论总效用的变动哦，跟消费数量变动的哦，所以消费数量变动哦，所以这个呢，你们在实习课，或者说如果你没有上实习课呢，请你去下载那个数学的讲义，我就讨论这个事情哦。边际效用讨论是说，当你分母哦增加一单位的时候呢，平均来说你的效用会增加多少哦？你的效用会增加多少？那当然我们可以把它更进一步的讨论说，这个极微小的变化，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写成是什么呢？讨论极微小的变化，我们就可以把它进一步用这个用微分的方式来表示它，讨论极微小的变化哦。然后呢，这个就是微分哦。总效用函数呢对 Q 求微分哦，效用函数对 Q 求微分哦，效用函数对 Q 求微分，这个就叫做边际效用哦。效用函数对 Q 求微分，这个讨论是说，当你的消费数量增长一单位的时候呢，平均来说你的总效用变动是多少哦，平均来说你的总效用的变动是多少，这个就叫做边际效用。 OK， 可以了哦，可以了哦。所以呢，我们一样就可以把这个13叔吃饼的这个例子呢哦，用个图形来表示它哦，用个图形来表示它哦。好，哦，我们把这个 Q 呢当成是横轴哦，这个总效用呢当成是纵轴哦，垂直的这个线。那我们知道说他吃一个饼的时候呢，总效用是20，然后呢，我们知道说他吃两个饼的时候呢，总效用是，哦，总效用是35，哦，然后我们知道吃三个饼的时候呢，总效用是48，哦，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事情呢用图形来表示，哦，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事情用图形来表示，哦，整个图形来表示。好，我们又可以用图形来表示哦。然后吃到第九个饼、第十个饼的时候呢，可能是88哦，是90哦。然后吃到第11个饼的时候呢，又变成88哦，又变成88哦。所以我们就可以画出一个图形哦。那这个图形呢，就是总效用的图形哦。
这个就是效用函数了，哦，这个就是效用函数，哦，这个就是效用函数，哦，这个就是效用函数的图形，哦，描述呢这个 Q 跟总效用之间的关系，你消费的饼的数目呢跟总效用的关系，哦，吃第一个饼是20，第二个饼是35，第三个饼是48，哦，然后中间我们省略，哦，到第九个饼是88，到第十个饼是90，哦，那在第十一个饼又变成88，哦，是这个东西，哦，是这个东西，哦。同样的呢，我们也可以把这个什么呢？我们也可以把边际效用画出来哦。边际效描绘的是哦，你这个，当你增加的饼的数量增加一单位的时候呢，这个总效用的这个变动是多少哦？所以你看得到，当消费第一个饼的时候呢，哦，它第一个饼呢所给它的额外的效用是20，哦，额外的效用是20。在这个图里面呢，消费第二个饼的时候呢，给它额外的效用是多少？是15，哦，是15，哦，是15。第三个饼的时候呢，是多少？13，哦，是13，哦，我们可以把它画出来。那你也可以看到，当消费到第九个饼到第十个饼的时候呢，哦，从9到10的时候，第十个饼是增加2，哦，第十个饼是增加2，哦，这个是。第十个饼是增加2，哦，第十个饼是增加2，然后呢，你也可以看得到第十一个饼的时候呢是负2，哦，是负2，哦，是负2，哦，第十一个饼的时候是负2，哦，是负2，哦，所以我们就把它画出来，哦，第十个饼的时候呢是2，第十一个饼的时候是负2，哦，所以你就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现象去。这个呢就叫做边际效用哦，这个就叫做边际效用哦，这个就叫做边际效用哦。那你在这个图形里面呢，哦，你看到了一件事情哦，这个呢边际效用呢，哦，边际效用呢越来越少哦，越来越少哦，越来越小，越来越小哦，越来越小，越来越小哦，有看到这个东西啊哦。我这个图呢，边际效用越来越小，越来越小，这个不是随便画的哦，这个不是随便画的哦，这个东西呢，我们就叫它边际效用递减率哦。大多数的人来说呢，对大多数的人来说呢，哦，都有这个现象，所以它是一个法则哦，哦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utility。哦，它是一个法则。哦，我画这个东西呢，不是随便乱画的哦。我画这个东西不是随便乱画的哦。我画这个东西呢，你看到这个边际效用逐渐递减哦，边际效用逐渐递减。然后呢，这也表示说我这个画的不是很清楚，我再把它画得更好一点哦。也就是说，你可以看得到总效用的这个斜率，边际效用的定义是什么？dt u over dq 嘛，哦 ，u prime q， 这是表示什么？这是总效用函数的斜率。总效用函数的斜率呢，从本来，哦，第一个饼加20，第二饼再加15，第三饼再加13，从本来比较陡，到后来越来越平坦，到十的时候是水平线，十一的时候变成负的，边际效用越来越少，越来越少。我说我这个不是随便乱画，这个是表示的边际效用递减这件事情，而这个东西是个法则，就是对普遍的人来说是成立的。哦，你可以去想象这个事情。你平常吃饼哦，不要讲吃饼，吃饭团哦。你吃一个饭团，你会有饱足感，对不对？啊，你吃第二个饭团的时候呢，额外增加饱足感，会比吃第一个饭团额外增加饱足感是多还是少？少嘛，对不对？你吃一个饭团的时候觉得哇，真爽，好好吃。啊，吃第二个饭团的时候，你可能稍微有点腻。啊，吃第三个饭团呢，你赶快跑去吐嘛，对，你可能稍微有点皱头。对啊，吃太多了，吃太多你就吐出来了。啊，这时候表示什么意思？表示说你的这个效用呢是额外增加，第三个饭团所带给你额外增加的效用是负的，对不对？是负的，是负的。哦，所以这个就叫边际效用递减。哦，我画这个图不是随便乱画，他吃第一个饼的时候，他一定会有一些饱足感。可是呢，随着他饼的消费越来越多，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他到最后面，比方第九个到第十个的时候呢？这个饼额外带给他的这个饼呢，额外带给他的效用呢，可能已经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哦，他从
第十个到第十一个的时候，甚至他已经是变成负的了，哦，到一头啊，想个熊盖贼啊，哦，已经受不了，跑去吐了，哦，所以增加的效用是，增加的额外增加的效用是负的，哦，这个叫做边际效用递减，哦，这个是很普遍的现象，然后，这个你随便想吃饼吃饭团都是这个样子啊，那还有什么？比如像什么男女朋友交往也是这个样子，对，男女朋友交往是这个样子，然后你跟女朋友交往。他刚开始第一天、第二天的时候，恨不得每天大家都在一起，对不对？恨不得每天都在一起，他带给你的爽度很高，对不对？每天都非常开心，每天都想要跟女朋友在一起。好，你们交往到第一年、第二年以后呢？那个今天不要碰面，应该比较好了，哦，不要每天都腻在一起嘛。那明天呢？有事就不要碰面比较好，对吧？都有这个样子嘛。男女朋友交往，你交往到第一年、第二年，他交往到第四年了以后呢？这个月不要碰面比较好，哦，都会这个样子，哦，对不对？啊，就是说你交往的次天数呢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那额外带给你的哦，交往到第三年、第四年，你们可能平常相处的，你们总累积总交往天数加起来可能五六百以上嘛，相处天数五六百以上，所以在额外增加一些，你就觉得，哎，这个很像有也好，没有也好。那没有差了，甚至可能是负的啦，今天一点都不想看到他了，所以再多下去呢，那就是分手了，然后再多下去就分手，因为已经是负的了，哦，所以男女朋友交往也有这个现象，哦，也有这个现象，哦，那或是说有一种骗，哦，我记得以前在大学的时候或高中的时候，同学都有讲过说，班上同学在讨论什么是世界上最好的工作，哦，那同学就会说。去当那个什么爱情动作片的字幕组了哦，是，他当我们字幕组了，哦，是字幕组，怎样哦？如果不知道字幕组，你去上网去搜寻爱情动作片的番号，然后就会有，一开始出来都是，然后就帮我们在制造字幕的工作了哦。以前我记得以前高中的时候，都会有同学在讨论这个字幕组应该是很好的工作，可以天天看，对不对？天天看，这你的工作可以领钱多少？哦，可是我记得那时候就有报纸曾经去报道了，然后就是去问那个淡江日文系的同学了，然后他们就有人工作就是做这个嘛，他说看到要吐出来了，说每天看已经都没有感觉，一个月看几百片，然后几百片几天，可能有些阿宅看几百片大概还是会爽，然后大概，可是他们已经是工作，他看了几百片都已经没有感觉了，哦，没有感觉，每天看就很突然，哦，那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边际效用递减，所以你把它这个当工作，你天天看。看到第一百片、两百片可能还会爽，可是看到一万片、两万片的时候，大家就没感觉了。哦，他连配音都觉得很突然，哦，连打字幕都觉得很突然。哦，那这个就是什么？边际效用递减。哦，所以那个爱情动作片的字幕组，哦，那可能不见得是个好工作了。哦，阿宅或许可以试试看。哦，阿宅的那个忍受度可能比较高，然后到付的机会可能比较少。哦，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人家就会付你钱嘛，哦，人家就会付你钱嘛，付你钱去当字幕组嘛，哦，因为知道是负的啊，你已经看都不想看了，哦，这个就是边际效用递减，哦，好，那我们在刚刚的这个讨论里面呢，哦，我们说总效用，哦，我们说这个总效用呢是衡量你消费数量跟那个我们说效用函数呢，哦，效用函数是衡量你那个消费的数量。跟这个什么，跟你的总效用之间的关系，哦，衡量你的那个消费数量跟你的那个总效用之间的关系，这个是效用函数，哦，这个是效用函数。那我们在刚刚的这个讨论里面，比如像十三叔吃饼的故事里面呢，这个消费的数量呢，我们只针对饼这个东西，或者说我们只针对饭团这个东西，或是男女交往的天数这个东西来衡量。可是你知道，哦。一个人他平常感到满足、感到爽的这个幸福感的这个呢，绝对不是只有单一的商品，对不对？绝对不是只有单一的商品。事实上呢，平常你感到满足呢，哦，是透过消费各式各样的商品来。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呢，我们说总效用等于 UQ， 这个 Q 呢，我们只写一种商品。事实上你可以把它延展到很多种商品，哦，很多种商品。所以你可以说呢，这个。一般来说，你可以把这个东西呢，哦，展延那个什么扩展到，把效用函数扩展到多种商品，哦，把这个效用函数扩展到多种商品，哦。
如果是扩种到多种商品的时候呢，我的效用函数我就可以把它写成是这样，我就可以把它写成是就是说我写的是说 total utility 哈，总效用会可以写的是 U， 然后呢你里面就可以写成很多种产品 Q1 Q2 Q3 一直写到 QN， 我就可以把它写到多种产品一般来说呢，因为我这个上面只有一种产品嘛，对不对？我现在把它扩展到多种产品，我可以把它扩展到多种产品。那扩展到多种产品的时候呢，我一样可以画刚刚我说的那个刚刚我说的那个效用函数的那个图可是扩展到多种商品的时候，这个图比较不好画那我们用两种商品为例，看说怎么画看怎么画那这个就是我把它扩展成以两种商品为例的时候以两种商品为例的时候，看它怎么画我这里呢 ，X 呢，跟 Y 呢，就变成是这两种商品的消费数量两种商品的消费数量两种商品为例的时候呢这个就是这个把它当成是 X 商品的消费数量X 商品的消费量消费量。然后这个呢是 Y 商品的消费量。所以刚刚我前面画了一个一种商品时候的那个效用函数，所以一样我可以画两种商品。两种商品的时候呢，你就知道你的那个横轴不会只有 X， 之后不会只有一个产品嘛，对不对？你就会有两个产品，所以我会有一个 X， 然后我一样会有个 Y， 然后呢，透过 X 跟 Y 呢组合成你的总效用，所以它会是一个三维的东西。它会是一个三维的东西，那这个三维的东西呢，画起来可能要依靠你抽象思考或图形思考的能力它可能会变成是类似这个样子然后呢，你可以去看到它这个，如果你在这边给它一个横切面你给它一个这样横切面下来，横切面这样下来，你会看到它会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倒U的形状。如果你给它一个这个应该叫纵切吧，不是横切的sorry，这个应该叫纵切。你给它纵切下来会变成这个样子。那如果你给它这个横切的话呢，你就会看到它是一个倒 U 的形状，这样倒 U 的形状，这样了解吗？横切的话，它会是倒 U 的形状。那你当然也可以给它，我给它这样子切过来，切过来，那你就会看到它会是一个这样的形状上去。这样的形状上去，不知道这样画大家会能不能理解，还是很难理解，对不对？ 3D 思考这个叫 3D 思考，或者说你可以想象类似一个小山坡的形状小山坡的形状这个如果我把它画出来 3D 思考这个就是小山坡的形状。小山坡的形状可能大家还不大清楚了或者你想认识罩杯的形状这个女生就清楚了阿宅也会清楚了罩杯的形状阿宅也会清楚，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阿宅会清楚反正阿宅也会清楚罩杯的形状不清楚你去把你的那个片拿出来看看就会知道就是小山坡的形状就是山坡的形状一个罩杯的形状，这样就清楚了。效用函数变成 3D 的时候呢，就是长这个样子纵切是一个倒 U 型，然后水平切呢它就会是一个也是一个倒 U 型的那横切呢它就会是一个像刚刚那个样子这样讲真的不清楚你就想山坡山坡或是罩杯这样子就很清楚了就很清楚这个形状这个就是效用函数 3D 的效用函数的那个图形就会是长这个样子那我们如果是两个产品的时候呢，我们一样可以来定义出我们的边际效用我们可以定义出我们的边际效用。我说这个图形呢表示的是 TU 等于 UXY，这个表示什么呢？这个表示的是说你的总效用
是透过你对 X 的消费数量，然后你 Y 的消费数量所达成的。哦，你消费不同的 X， 消费不同的 Y， 然后你就会有一个饱足感。哦，你就会有饱足感。那同样的呢，我们刚刚前面有谈到一个观念叫做边际效用，边际效用讨论的是效用的变动。哦，边际效用讨论的是效用变动，所以你在这里你一样可以讨论到，当我消费数量变动的时候呢，我效用的变动是怎么一回事？我一样可以谈这个事情。哦，可是呢，人类在想这个问题的时候呢，我们有个简化方法。你想想看，你的总效用是同时透过 X 跟 Y， 哦的消费数量来达成嘛？那如果我讨论说，哎，边际效用，边际效用是消费数量变动对上效用的变动。那消费数量变动呢，你可以变动 X， 也可以变动 Y， 也可以同时变动。那如果你讲讨论同时变动的话，哇，你老套壳给登美回来了，我脑袋转不过来。那所以我们就发明了观念，这个观念叫做说，好，我现在这个总效用是透过你消费 X 跟消费 Y 不同的数量所构成的。哦，那我要讨论边际效用的时候，讨论效用变动的时候，我应该这样来讨论，我不要讨论同时 X 跟 Y 变动。哦，这个你转不过来。你可以讨论当固定 Y 的时候呢，它只有 X 变动，总效用的变动是怎么回事？你可以讨论，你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讨论，这样脑袋比较会比较清楚嘛。哦，你就是说当那个 Y 不变的时候呢，哦，当 Y 不变的时候呢，哦，不变时，哦，这个变动 X， 然后呢 TU 的变动，哦，你可以这样来讨论问题，哦，哦 TU 的变动为何，哦，你可以这样来讨论问题，哦，当我 Y 不变的时候呢，变动 X， 那 TU 的变动为何？你这样想问题，当我固定 Y 的时候呢，我只变动 X， 那这是讨论什么？这个就是在讨论边那个什么偏微分哦，这个就是讨论偏微分哦。我们也就是说呢，我们当讨论当你的这个效用呢，不是只有透过消费一种产品而构成，而是透过消费好几种产品。在这个例子里面是消费两种产品。我在这个情况下呢，我讨论边际效用呢，我会这样来讨论：当我其他产品的消费数量固定不动的时候呢 ，X 的变动对 TU 的影响是多少？哦，我会这样来讨论。那这个我们就叫它，我们在多种产品之下呢，我们的边际效用是这样子来讨论。哦，那既然那我把它定义成这个叫做 MUX， 哦，边际效用，可是我摆上一个 X。然后呢，我在数学上写呢，我写成是这样子 ，partial TU， 哦 ，partial， 哦，这个是一个倒六了，哦，可能你们的微积分的讲数学讲义，哦，去看我们那个数学普通教材，我们有讲这个事情。不清楚的话呢，你可以看你微积分的课本，我们有讲这个东西 ，partial 倒六 TU 除以 partial X， 哦，讨论的是当 Y 变的时候 ，X 变动 ，TU 的变动。哦，是怎么一回事？这个就叫做在讨论两种商品之下的时候呢，我们是这样在讨论边际效的。哦，这个是在讨论边际效。那通常我会把它 notation 写成这个样子 ，U X X Y， 我摆一个小 x 在底下。哦，那这个是 X 的边际效用。那这个东西呢，我们就叫它偏微分。哦，我们就叫它偏微分。哦，偏微分。哦，偏微分。偏微分是一种我们讨论这种问题哦，当你有两个、三个以上这个应变数的时候呢，哦，这个两个或三个以上，所以不是应变数的时候哦，自变数的时候，你有两个或三个以上的自变数的时候，你怎么来讨论这种？你怎么来讨论这个其中某个变数变动对你最终的这个什么 dependent variable 哦，应变数的影响？我们是用这样来讨论，用偏微分哦。所以在这里面，我们怎么定义边际效用？当 Y 不变的时候呢 ，X 的变动对 TU 的变动为何？这个就叫做 X 的边际效用。哦 ，X 的边际效用，所以一样，我们也可以这样来讨论。哦，当 X 不变的时候呢 ，Y 变动 Y 的影响。哦，变动 Y 的影响。哦，变动 Y 的影响，我们也可以这样来看。哦，来看这个 Y 的边际效用。哦，变动 Y 的影响。所以这样子呢，哦，我们就用 MUY。然后呢，把它写成这样子，倒的 TU 哦，倒六的 Y 哦，然后我们 notation 呢写成这样子 ，UY 的 X 跟 Y。
哦 ，OK 了哦，这个就是我们把我们的这个效用函数呢，从单变数的情况下呢，扩展到两个变数的情况下，同样的我也可以扩展到三个、四个、五个以上的变数，也就是像这种哦，消费很多种商品 ，Q1、Q2、Q3 一直到 Qn 的这种情况下，好、哦，一直到各种情况下，哦，那当它变成两个商品的时候呢，我就可以画成这样的一个3D 的图来表示它，哦 ，3D 的图来表示它，哦 ，OK 啊，有没有问题？这个部分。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接下来来讨论一个概念，这个概念就叫做无义曲线哦，这个概念就叫做无义曲线哦。好，无义曲线这个概念呢，它讨论的是两种商品哦，两种商品哦，两种商品，然后呢，它会产生同等效用水准哦，同等效用水准的所有不同组合的轨迹，好，无义曲线，好，无义曲线，这个观念呢，它是用在，比如像我们讨论这种以两种商品为例的情形，哦，两个商品 S 跟 Y， 哦，同样都会带给你效用。那无义曲线在讨论说，哎，所以你这个两种商品之间的，随着你就要有不同的产品组合嘛。比如像说，你今天消费三个 X 一个 Y， 跟消费一个 X 三个 Y， 哦，如果它带给你的这个效用水准呢是一样的话呢，哦，那你把这些不同商品组合把它画起来，哦，把它画起来，然后画起来的那个轨迹呢就叫做无义曲线，哦，无义曲线，哦。听起来非常拗口，不知道他在干嘛，对不对？好，我们用一个图形来表示它，你们就会清楚了。来表示它，你们就会清楚。OK， 这个抄完了哦，都知道了哦。好，无义曲线，两种商品产生同等效用水准的所有不同组合的轨迹，哦，这个叫无义曲线。听起来很抽象，哦，听起来很抽象，哦。可是呢，如果我们用刚刚的那个效用函数 3D 的图来看，你可能就会清楚了。来 ，OK 了哦。我刚刚说。这个效用函数呢，如果你把这个 TU 等于 UXY 用 3D 的图来表示，它就会长这个样子，哦，长这个样子。哎，看到它不傻傻，不知道它在画什么。哦，我这样一画，你也觉得我不知道我在干嘛。哦，那为什么要画这个图呢？我画上面这个 3D 图呢，其实就要跟你讲说，为什么我们要发展出无义曲线的概念？因为无义曲线的概念呢，可以帮助你理解这个图。什么意思？无义曲线讲的是说什么呢？当商品在不同的组合之下的时候呢，哦，这些不同组合呢，如果都可以给你同样的效用水准，那你就可以把这个不同组合的这个轨迹画起来，这个就叫做无义曲线。好，你这样想，什么叫做同等效用水准？想象这个如果是个小山坡，哦，上面这个 3D 图是个小山坡，哦，这个 3D 图是个小山坡，
以前你在地理课都学过这个叫等高线，对不对？那所以这个小山坡我可不可以画等高线出来？可以啊，我可以画等高线出来啊。所以它的等高线，我说它的是一个小山坡或罩杯的形状，你把它等高线画出来，它会变成怎么样子？它会变什么样子？如果我旁边画个小图哦，我旁边画个小图，你把等高线画出来的话呢，它基本上哦，如果我只取其中一小段来看，你就会看到它其实会是长这个样子，它其实会是长这个样子，哦，它其实会是长这个样子嘛，它其实会长这个样子。我把等高线画出来，等高线什么意思？水平切嘛，对不对？我刚刚水平切不是我跟你画一个这个 U， 所以如果我水平切，哦，把那个等高线画出来，我就可以看到这个样子。我把这一块，哦，我把这一块把它放大到这里来，你就会其实就会看得到这个东西啊，你就会看得到这个东西啊，哦，你就会看到这样的一个形状，对不对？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土丘嘛，或者说罩杯的那个形状，对不对？这个这样切下来，哦，这样这个切下来，哦，对不对？啊，这个呢就叫做无意矩阵。你想想看，等高线概念什么？在这条线上面高度一致，对不对？所以如果我在这个 3D 的效用函数上面，我水平切下去，是不是表示说这个水平线它的效用水准都一样，对不对？这个水平线切下去，它的效用水准都一样。啊，如果我把它这个水平切这个图定到 x y 轴上面来，它是不是就是长这个样子？对不对？它这个就叫做无意矩阵。所以在这条线上，因为它是等高线呢，所以它其实你可以把它标不同的效用水准啊，对不对？假设我给它标 u 1哦 ，u 1等于，比方效用水准是100单位，这个 u 2呢是200单位，这个 u 3呢是300单位，这个是不是就等高线？这就等高线嘛，等高线或是等效用线，或是叫做无意曲线哦，在这条线上效用水准都一样哦。那，啊，我说理论上来说，这个因为这个是像山丘的形状，所以你切下来其实会是这个样子啦。啊，有一点会是效用最高点，然后有一点是效用最高点，这个最高点的叫做 freezing point， 然后这个叫 freezing point， 叫做极热点，然后极热点，然后就是在最上面会最痛的，然后在这点上会最痛，哦，最高点，哦，最高点，哦。极热点，好 ，freezing point， 好 ，freezing point， 哦，男生不要乱笑，哦，男生不要乱笑，你可能想歪了，哦，纯粹它就是定义叫 freezing point， 哦，这个也是我定义的，哦，好，最高点，哦，这个最高点 freezing point， 哦，好，所以这个东西呢，就叫做无意曲线，哦，这个东西就叫做无意曲线，哦，无意曲线。所以它有几种特性哦，它有几种特性，来我把它写下来哦，它有几种特性哦，它有几种特性哦。第一个特性呢哦，叫做负斜率哦，负斜率。然后第二个特性呢，叫做越往右上方。哦，效用原则上是越高哦，效用越高。好，我们现在讨论这两种特性。哦，我们现在讨论这两种特性。第一个，就这个图来看，哦，就这个图来看，你从那个 3D 的图画下来，水平线画下去，就会是一个这种，就会是一个这样的长这样的样子，负斜率的曲线。那，啊，这负斜率的曲线是什么意思呢？这负斜率的曲线就是说。哦，比如像你在这个 U1 等于100的这条线上面 ，A 点跟 B 点这两点的效用水准都一样，都是表示100。那 A 点是什么意思？消费 Y 多跟 X 少的情形。B 点表示什么呢？消费 Y 少可是消费 X 多的情形。啊，你可以想想看，哦，如果你今天哦，在 A 点，然后你 A 点是 Y 比较多 ，X 比较少，那你在另外一个点，这个是 X 比较多 ，Y 比较少，哦，对不对？就是说，也就是说，从 A 点到 B 点，这两个的点效用要水准要维持一致，要么就是一个多一个少，哦，一个 Y 多 X 少，要么就是 Y 少 X 多，对不对？所以你可以很容易理解，它，啊，这个一定是负斜率的，哦，这个一定是负斜率，哦。那第二个。
第二个是什么呢？第二个是说，第二个是说，越往右上角效用越高，效用越高，效用越高，因为我刚刚已经跟你说了，这个等高线画出来，它的 bleeding point， 这个最高点，极热点是在这边嘛，对不对？那当然，我们在讨论 V 曲线的时候，我们只看这一块，只看这一块，我们只看这一块，不会看另外的这边的，所以在左下角这一块呢，都是越往右上角就是越靠近极热点，那效用自然就越高，效用自然就越高。那当然你知道会有一块是比较特别，在这边，在另外三块，可是另外三块我们不讨论它，我们不讨论它，我们只讨论左下角。那左下角的这一块的意思是什么呢？左下角这一块就是表示说，这个在这个区间的时候呢，原则上都是属于你增加你 x 跟 y 的消费量，x 跟 y 的边际效用都是大于零，都是大于零，所以这两块就是我这两个这边两个意思呢，都是说 mu x 跟 mu y 大于零的阶段，大于零的阶段，大于零的阶段，也就是说在左下角，左下角的这个阶段都是你增加 x。y 不动的情况下效用会增加，或者增加 y,x 不动的情况下的效用会增加，这两个产品对你来说都还是有正的边际效用的时候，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才会有说，因为 x 跟 y 对你来说都带来正的边际效用啊，所以如果你要从 a 到 b， 如果你要增加 x 的数量，那可是呢你要维持同样的效用，那 y 就要减少，对不对？ y 就要减少，从 b 到 a，如果你要增加 y 的数量，消费数量，你 x 的数量就必须要减少消费，这样你的效用水准才会一样，所以在左下角这一块是指说这个 x 跟 y 呢，都对你来说都是带来正的边际效果阶段，了解了，所以才会有负斜率的，也才会有越往右上方效用越高啊。当然在这个什么真正的无意曲线整个画出来是像在这里，在另外这边。在另外的这三个打叉叉的地方呢，它都是指什么？都是指那个你消费过头了，消费过头就是我刚刚讲十三出吃饼，吃到太多饼的时候，你已经要跑去厕所吐的情况，这时候你的边际效用是负的，这时候才会有不同的 pattern 出来。可是一般来说，我们不会讨论这边的情形啊，讨论这边情形，补习班会讲这个东西啊，补习班会讲，是因为有些地方研究所考题，国家考到考题，有些比较龟毛会考这三块，大多数。只会看这一块，只会看这一块，因为这一块讨论比较有意义嘛，东西带给你消费量不是过多的情况下，消费增加都带给你正的边际效用，所以你就知道说，从 A 点到 B 点，A 点到 B 点是你增加 X， 增加 X， 那你要达到同样的消费水准、，Y 就得要下降 ，Y 就得要下降，这样消费水那个效用水准才会一样，才会一样，所以是负斜率的，那所以你也看到到。看得到说，如果从 A 跟 B 移动到，比如像说这个 D 点，移动到 D 点就是 X 跟 Y 的消费量同时都增多，同时都增多的话呢，效用当然会越高。不清楚的话，你回去再看这个3D， 你就会知道这个是一个山丘的样子，对不对？从 A 点到 B 点，然后随便到 D 点上去，就是你在登顶，在登顶啊，所以高度当然会往上跑。了解了，所以这是它的。第二个特性，这个是它的前两个特性。那无意曲线呢，它的第三个特性是什么呢？这个任何一点，任一点都有一条曲线通过，都有一条曲线通过。这个大概也非常简单，这个大概概念上也非常简单，就像想象你是在这个是山坡，每个坡度每一点都有一个高度，对，每一点都有个高度啊，每个坐标你爬山的时候每个坐标都有个高度啊，在这里面也是一样，所以每一个点都会有一条曲线通过，对，每一个点都会不同的产品组合之下都会有个效用水准，所以任何一点都有个曲线通过，这个非常简单。第四点呢，无意曲线不相交，无意曲线是不相交的，无意曲线不相交，什么意思？
无意曲线不相交，我们来看看有没有可能有这种情形。无意曲线会相交，这表示什么事情呢？哦，如果无意曲线会相交的话呢，表示这个状况，我们刚画出来是这个样子嘛，对不对？如果无意曲线相交，那就表示这个状况，无意曲线会相交，表示这个状况。那这是什么意思？无意曲线会相交，表示这个状况。那这是什么意思？如果我今天，无意曲线会相交，表示这两条无意曲线，这两条无意曲线，它们相交在那个假设这个是 H 点，对不对？无意曲线的定义是这个线上面呢，沿着线上面呢，不同的消费产品的组合，它们都会带来同等效用水准，所以表示 H， 这个是一条是 A 线，一条是 B 线，沿着 A 线走，比如像我到这个 I，H 跟 I 的效用水准是一样，对不对？在 H 点跟 I 点上带给你的效用水准是一样，都是 A， 对不对？好，可是如果我沿着 B 这条线走，从 H 到这个 J。因为是无意曲线，所以定义上 by definition H 跟 J 效用水准是不是一样？对，好，可是你比 I 跟 J， I 跟 J 这一点消费同样的 X， 可是 I 的这点消费的 J 消费的数 I 的这点呢消费的 Y 的数量会比 J 这一点消费的数量多，啊，这样是不是就矛盾了？因为理论上是什么？你 X 点在 I 跟 J 点，他们消费的数量是 X 是固定的，可是 Y 呢 ？I 的消费 Y 的数量比 J 的消费数量还要来得高，所以 I 跟 J 的效用水准应该是不一样。可是 by definition 无意曲线的定义 ，H I 跟 J 就应该是一样，所以这个基本上就是错的。所以无意曲线是不可能相交的，是不可能相交的，所以这个是错的 ，error， 这个是错的。所以无意曲线不相交 ，OK 了哈，这概念可以理解。好，那我们谈最后一个，最后一个特性呢是什么呢？无意曲线会凸向原点，无意曲线会凸向原点。无意曲线会凸向原点。那无意曲线会凸向原点呢？这个是什么意思？这个是什么意思？这个就是说呢，我这个无意曲线呢，我这个无意曲线呢，一般来说，这个无意曲线呢，它是会往原点这边比较凸出来的情形，往原点这边比较凸出来的情形。也就是说，我无意曲线画出来，我这个无意曲线画出来，我旁边用这个，我无意曲线画出来呢，我不是长这个样子，我是长凸向原点的这个样子，我是长成凸向原点，我是长成这个凸向原点，无意曲线凸向原点。那无意曲线为什么会凸向原点呢？这里面隐含的一个事情叫做边际替代率递减，这个叫边际替代率递减，我把它写下来，这个叫做边际替代率递减。好，边际替代率呢，英文叫做 marginal rate of substitution 的marginal rate。substitution 的边际替代率呢，讲的是什么意思呢？边际替代率是这样子，边际替代率讲，比如像我在 A 点，我在 A 点，我应该是这样说，我从 B 点到 A 点好了，我从 B 点到 A 点，我们知道 A 点跟 B 点这条线呢，表示它的效用水准是一档，
所以说呢，我在 B 点上面呢，哦，我在 B 点上面呢，哦，我在 B 点上面呢，哦，有一个 x1 跟 y1， 我在 A 点上面呢也有个 x2 跟 y2， 哦，有个 x2 跟 y2， 哦，所以这个 A 点跟 B 点呢，表示在 A 点上面，哦 ，A 点上面那个 A 点上面的 x2 跟 y2， 哦，这个是 A 点，哦，这个是 A 点，哦 ，A 点会等于，哦，这个 x1 跟 y1， 哦，这个是 B 点，哦，这个是 B 点，哦 ，B 点。好，哦，这个是 B 点的效用，哦 ，B 点的效用，哦，所以呢，如果你今天在 B 点上面，哦，你 B 点在上面，哦，你 B 点上面，如果我跟你说，哦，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 哦，在 B 点上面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 那如果你要维持原来的效用水准一样，哦，你要维持原来效用水准一样，你是不是要放弃一些 x， 对不对？你 是要放弃一些 x。或者说我在 B 点上面我这样讲，你要增加，你要减少一单位的 y， 哦，你要减少 sorry， 你要减少一单位的 x， 你是不是要多增加一单位的，需要增加若干单位的 y 的消费，对不对？这个叫做你在 B 上面呢，如果你今天要增加一单位的 y， 哦，你要增加一单位 y， 你要维持效用水准一样，你就必须要放弃一些单位的 x， 对不对？或者说你在 B 点上面呢，你要增加一单位的，你要减少，你要减少一单位的 x， 哦，你可能要什么？要拿若干单位的 y 来换，对不对？让你效用水准才会维持一样。哦，那这个呢就叫做边际替代率。哦，边际替代率。哦，为维持同一个效用水准呢，增加一单位 y 的消费呢，可以放弃的 x 的数量。哦，可以放弃 x 的数量。这个 marginal rate of substitution 我们用 MRS 来代替它，哦，所以呢我把这边 MRS 写在这里，这个 MRS 呢，哦，这个 MRS 呢，哦，在这边呢我把它写成是这样子，哦，为维持，哦，为维持这个同一效用水准，哦哦，然后呢增加一单位的 y， 哦，可以放弃的 x 的数量的数量，哦，所以你就知道在 B 这边，如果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 你需要放弃若干单位的 x， 哦，你更要放弃若干单位的 x。这个呢就叫做边际替代率，哦，这个就叫做边际替代率，哦，这个叫做边际替代率，哦，所以它其实是什么？它其实就是这个无意曲线的斜率，哦，无意曲线的斜率。所以无意曲线图像原点表示什么意思？从 B 到 A， 无意曲线的斜率越来越陡啊，哦，无意曲线的斜率越来越陡啊，哦，无意曲线斜率越来越陡啊，哦，对不对？可以啊，哦，它就是越来越陡，哦，越来越陡，哦。所以你其实可以看得到这个事情，哦，你可以看得到事情，你从 B 到 A 的时候呢，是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哦，可以放弃的 x 的数量，哦，所以你其实我们刚刚在谈什么？我们刚刚在讲十三出吃饼的故事的时候，我们给你先给各位讲到一个什么边际效用递减的问题，对不对？所以你在 B 这点，你想想看，你在 B 这点，你消费一大堆 x， 可是 y 只有一点点，所以在 B 点的时候呢 ，y 是不是比较值钱？对不对 ？y 比较值钱，所以在 B 点上面呢，你为了增加一单位的 y， 哦，你愿意放弃了 x， 因为 x 消费一大堆嘛，所以 x 不值钱，对不对？可是呢，你一旦一样移到 A 这一点上面来，在 A 点这边，如果你今天要增加一单位的，要增加一单位的这个什么，要增加一单位的 y 的消费，在 A 这一点呢？y 的消费已经很多了，所以 y 在 A 单位在 A 点这边这种 y 就不值钱，对不对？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 因为你 x 消费的非常少，你不想放弃那么多 x， 哦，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到，在 A 这点上面呢，随着你 y 的消费的增加，你愿意放弃的 x 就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从 B 到 A 是这个样子，从 A 到 B 你也可以反推嘛 ，A 到 B 是什么？
A 到 B 是你为了增加一单位的 X 愿意放弃的 Y 的数量啊。从 A 到 B 是什么？随着你 X 的增加， X 越来越不值钱，而 Y 越来越值钱。所以你愿意放弃，为了增加，从 A 到 B 是为了增加 X， 你愿意放弃的 Y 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从 B 到 A 就是你随着你要增加 Y 的单位的交易，你愿意放弃的 X 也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啊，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边际替代率递减。哦，这个就是边际替代率递减。所以因为这个样子才会有无意曲线突向原点的这个事情。好 ，OK 了哦 ，OK 了哦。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先暂时休息10分钟。那我这边再讲清楚一下哦。无意曲线最后的特性叫做无意曲线会突向原点哦，无意曲线会突向原点。那这个概念可能你不是很清楚，我们画一个另外一个不同的情况来。放在这里好、哦、我们用个另外的情况来代替它、哦、那跟你比较你就会知道是这种意思、哦、所谓的无意曲线突向原点呢，它的意思是这样子、哦、你的无意曲线呢画的是突向原点、哦、不是画成这样子、哦、红色的是错的、哦、不是画成这样子、哦、不是画成这样，是这样子。那突向原点表示什么意思呢？突向原点表示边际替代率递减。那什么是边际替代率？边际替代率英文讲做 MIS， 它在讲的是为维持同一个效用水准，增加一单位 Y 你可以放弃的 X 的数量、哦、增加一单位 Y 你可以放弃的 X 的数量、哦、所以比如像说你从 B 到 A 点、哦、B 到 A 点是什么呢？你从 B 到 A 点是什么意思？你从 B 到 A 点是你在这个线上面呢效用水准都一样，可是呢在这个线上面效用水准是一样。从 B 到 A 是当你要减少 Y 的时候呢，你同时要增加，当你要减少 X 的时候，你同时要增加 Y。 从 B 到 A 是这个样子。从 B 到 A 是你不断的减少 X， 那不断的增加 Y， 不断的减少 X， 不断的增加 Y 嘛，然后呢让你维持在同样的效用水准。哦，从 B 到 A 就是，我再重复一次，是你要减少 X、哦、你要放弃 X、啊、可是你要放弃 X 的话，你要让效用水准一样，所以你要增加 Y、哦、你要增加 Y、哦、这个叫做从 B 到 A。 那所以从 B 到 A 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情是什么事情？你从 B 到 A 是，你从 B 到 A 的时候是你要增加 Y 的消费。那一开始的时候呢，在 B 这个地方呢、哦、在 B 这个点上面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 你可以愿意放弃的 X 一大堆、啊、为什么？因为你这时候 Y 的消费只有一点点， X 的消费很多，所以 X 不值钱、哦、X 不值钱。那一直到 A 的时候呢，你 Y 消费很多了，那 X 的消费已经很少了，所以你在这里呢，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哦、你要放弃 X 呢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少、哦、因为你 X 消费少，不想放弃的多。所以从这个地方来看，你就可以看得到无意曲线是突向原点的。你想想看，如果今天无意曲线是红色的这条线哦、是红色的这条线，红色这条线从 B 到 A， 哦，从 B 到 A， 假设它长的是这个样子，哦，假设它长的是这个样子，那这表示什么意思？刚开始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 你要放弃的 X， 哦，只有一点点，可是呢，到 A 的时候呢，你要增加一单位的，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哦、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哦、在 A 这边的时候呢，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 你可以放弃了 X 一大堆。如果它是长这个样子的话呢，意义是刚好相反，对不对？从在 B 这点呢，你要它斜率比较陡嘛，所以如果你要增加一单位的 Y， 你愿意放弃的 X 比较少。啊，在 A 这点呢，你是要增加一单位 Y， 你可以放弃一大堆 X。 哦，所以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呢，它是后面的意涵是这样，啊，这样合不合理？就不合理嘛。这样就表示什么？表示看起来像是 X 不想要的东西，对不对？哦，所以你在 B 这点你有一大堆 X 的时候，哦，好值钱。啊，到 A 这点呢 ，X 呢不值钱，哦，要增加单位 Y， 你可以放弃一大堆 X。所以如果你是倒着过来，哦，倒着账的时候呢，那个意义就会比较奇怪一点。哦，所以无意曲线突向原点，它是表示说，哦，随着你的 Y 的消费越来越多，你愿意放弃的 X 呢，哦，就会越来越少。同样的，你换从 A 到 B 也是一样，从 A 到 B 是什么？增加 X 减少 Y 嘛。哦，啊，刚开始你 X 只有一点点，所以你为了要增加一单位的 X， 你愿意放弃 Y 很多。
哦，啊，可是到 B 呢，你要增加一单位 X 呢，你要放进 Y 就没有那么多，了解吗？所以这个就是无意曲线突上原点的意思。好、哦，无意曲线突上原点的意思。哦，好，那我们怎么样从这个无意曲线呢？哦，从无意曲线呢搞出需求法则出来。哦，我们从无意曲线搞出需求法则出来怎么搞呢？哦，有两个方法。哦，一个叫做无意曲线分析法，一个叫做边际效用分析法。哦，边际效用分析法呢，这个东西呢，我们就是作业的题目。哦，就作业的题目。哦，做作业的题目。哦，三题都跟这个东西有关系。哦，我们希望你可以讲得完。哦，哦，从效用函数到需求法则。哦，我们来谈说无意曲线分析法。哦。从效用函数的概念呢，搞出需求法则出来。什么是需求法则？需求法则我们讲的叫做，哦，给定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呢，哦，当价格上升的时候呢，消费者愿意且能够购买的数量呢减少。哦，在价格减少的时候呢，消费者愿意且能够购买的数量呢会增加。哦，会增加，哦，会增加。哦，好。那我们刚刚前面讨论的，哦，我们刚刚前面讨论的这个无意曲线，哦，那我们试试看怎么样从无意曲线，分析法的概念呢，哦，来弄出这个需求法则出来，哦，来弄出需求法则出来。好，你在买东西的时候你怎么买？你买东西的时候你一定拿钱去买嘛，废话。哦，那你拿钱去买的时候呢，你就会面临一个说呢，你有会面临一个叫做预算限制的东西。哦，你的钱是固定的。哦，你的钱是固定的。哦，这无意曲线分析法的想法就是说，假设你拿了钱去买东西，啊，你钱是固定的。然后呢，你钱是固定的底下呢，你面对两种产品。哦，都有不同的价格，那你要怎么做你的最好的选择？哦，你要怎么做你的选择？哦，我这样说，哦 ，assume， 哦，假设，哦，假设呢，你有所得 i， 然后呢，要去买 x 跟 y 两种商品，哦，然后呢，该如何，哦，如何决定那个买多少 x 和 y？ 好，哦，无意曲线分析法基本上它的问题就是这样。哦，假设你有所得 i。要买 x 跟 y，x 的价格呢是 px， 哦，价格是 px， y 的价格呢是 py， 哦，哦，无意曲线分析法就是说，假设今天你的消费呢只消费两种东西 ，x 跟 y， 然后呢你拿着钱100块，哦，或是 i， 哦，然后去买 x 跟 y 这两种东西。然后你面对呢 ，x 的价格是 px，y 的价格是 py， 然后呢，无意曲线分析法就是说，我们来想这样的一个问题：你该怎么样来买？该怎么样决定在固定的预算限制之下呢，买最适的 x 跟 y 的数量？哦，然后我们从这个问题出发，找出需求法则出来。哦，我再重复一次，无意曲线分析法呢，它简单从这个问题出发，想象你是一个消费者。你今天只要消费两种产品，这两种产品一个是 x 跟一个是 y， 然后呢，你去买东西，你就带固定的钱 ，i income， 假设是100块，哦，然后这两种商品呢都有不同的价格 ，px 跟 py， 哦，
想象你现在带着100块去买东西，哦，然后面对这样的一个价格，哦，然后你要怎么去决定 S 跟 Y 的数量，哦，然后呢，一般消费者，哦，我们看他们是怎么想这个问题，然后从这个里面呢搞出需求法则出来，这个就是无意曲线分析法，哦，这个就无意曲线分析法，理解了，这个问题非常简单嘛，对不对？你拿100块出去，按面对两个商品，两个价钱，然后你要怎么去决定你最适的消费的数量？哦，那什么叫最适？让你效用最大，哦，让你效用最大，哦，所以该如何决定买多少 XNY saturate？ 哦，让目标是你的目标是让你的效用最大，哦，人在市场中都是趋吉避凶嘛，哦，所以我们经济学家讲，你在市场上趋吉避凶，那是怎么样让你自己最爽的？在有限的资源底下呢，让你自己最爽，哦，啊，这个就是效用最大的意思。在有限的资源底下让你最爽，这个就是效用最大的意思。而，啊，有限的资源是什么？你现在只有所得 I income， 哦，所以首先第一个事情是你要写下你的预算限制条件，哦，你的预算限制条件。哦，你的预算限制条件是什么呢？你的预算限制条件是这样子。哦，你的预算限制条件是，价格是 PX，X 是产品数量，然后呢加上 PY 乘上 Y 要小于等于 I， 对不对？这个就是你的预算限制。哦，你的预算限制，哦，这个是消费数量，哦，消费数量，哦，哦，好，所以我们怎么想这个问题？我先这样来说，哦，在无意曲线的这个平面上面 ，px 乘上 x 加上 py 乘上 y 等于 i 是什么意思？哦，你在这里画一条线下来。对不对 ？px 乘上 x 加上 py 乘上 y 小于等于 i， 或者说你就把预算条件你把钱全部用完等于 i， 这个在这无意曲线上面的这个平面上面画出来的是不是就是一条直线？对不对？这条直线表示 px x 加上 py y 等于 i， 这条线是这个意思。哦，这条线是这个意思。然后呢，如果价格下跌表示什么意思？来，这个东西呢，可以让你更清楚的理解什么叫做 px x 加上 py y 等于 i。哦，这条线，直线，哦 ，px x 加上 py y 等于 i。哦，你在 x y 上面，如果你今天面对一个，你今天面对一个这个一个数学式，这个数学式写成 px x 加上 py y 等于 i， 就是这样一条线嘛，对不对？对不对？这个你们在国中都学过，哦，国中都学过。然后呢，斜率是什么？斜率就是 px 除以 py 嘛，对不对 ？px 除以 py， 然后负的啊。对，这个你们在国中应该都学过这个东西，哦，哦，对不对？国中都学过这个东西，哦。好，那如果说我今天说，哦，这个PX 哦 ，PX 的价格下跌，那这个预算限制是会怎么变动 ？PX 减少哦 ，PX 减少哦，这个预算限制线会怎么移动？如果 PX 下跌哦，这个预算限制线会往外移嘛，对不对？往外移嘛，哦，如果 PX 下跌。哦，变为哦，变为 P X 是大哦，那你可以画出一个新的预算限制线嘛？啊，这新的预算限制线就会是这个 P X 是大哦，乘上 X 加上 P Y Y 等于 I 嘛，对不对？这个呢叫做 P X 下跌 ，OK， 哦，理解了哈，哦，国中的几何课、数学课都学过这个东西嘛，对不对 ？px 乘上 x 加上 pyy 就是一条直线。那如果 px 下跌 ，py 没有动的话呢，这个预算限制线就是 y， 哦，就是 y。国中的数学课都学过这个东西，对吧？
记得啦哦，忘记的话再把以前的书拿出来看哦，它就当 Y 是吧？哦，好，这样子你就理解什么叫做 PXX 加上 PY 完全 I。好，所以回到这个问题上面，如果你今天拿了这个所得 I， 然后你要去买 X 跟 Y 两种商品，哦 ，X 的价格是 PX， 哦 ，Y 的价格是 PY，sorry， 这个是 X， 这跑分吐出来，哦。Y 的价格是 PY， 你要决定如何买多少 X 跟 Y， 目标是让你效用最大。如果你从这个 3D 的图来看，这是什么意思？我刚刚说 PX 乘上 X 加上 PYY 等于 I， 就表示说，哦，如果我刚刚这边有个纵切，哦，那如果这个纵切呢刚好是这个 PXX 加上 PYY 等于 I， 它就是长这个样子，哦。哦，它就等这个样子。在这个预算限制表示什么呢？如果你钱要花完，你所有的 x y 的组合，你就只能在这条线上面嘛。这个在这条线上面，就是你所有 x y 的组合被把钱花完，对不对？那你要怎么买才会让你的效用最大？就是这一点会让你的效用最大，对不对？这一点会让你的效用最大，对不对？哦，如果你可以在这边不同的买，你买，比如像说你买一个这个数量，这个是X1 Y1 的数量，它会给你带来的效用就是这个水准啊，对不对？啊，如果你买一个数量是 X star 哦 Y star， 然后如果这个东西呢能够给你效带来效用最大，就是它对上去消费这个 X star Y star 再对上去的这个效用刚好让你达到效用最大哦，这个会比这个大。然后你看这个刷高图上涨，不知道在搞什么，对，我看很多懂点不知道怎么抄笔记哦。你看无意曲线，你就会知道这是什么意思。来，如果你今天无意曲线画上去，哦，无意曲线表示什么？不同的效用水准。预算限制线呢，表示说你消费 X 跟 Y 的数量，你最多只能在这个预算限制线以内。所以，如果你要把钱花完，你就是在预算限制线上面。哦，你要把钱花完，你就是在预算限制线上面，对不对？所以你今天可以这样想。如果我今天的钱全部都买 Y， 全部都买 Y， 那你的消费组合在低这一点。那你也可以怎么买？你也可以一些钱买 Y， 哦，很多钱买 Y， 然后一点点钱买 X， 那就会在哪里 ？C 这一点，对不对？啊，所以 C 这点效用高还是 D 这点效用高 ？C 比较高嘛，对不对？U 哦 ，U 的 C 哦 ，U 在 C 点的效用呢，我就不写了哦。C 点上的效用呢，会大于 D 点上面的效用，对不对？所以如果你这个钱是什么，分大概一半一半，哦，分大概一半一半来买，一半买 X 一半买 Y， 那你会找到 A 点。那 A 点的效用呢，来，无意曲线效用越往右上角越高 ，A 点的效用是不是比C 点的效用来的高，对吧？哦，所以呢，如果你的固定的这个什么，你固定的这个所得限制是这样子的话呢，消费在 A 点会比 C 跟 D 来的好，对不对？无意曲线分析法看得一目了然，哦，看得一目了然。那这后面有什么深刻的意涵呢？这上面的意涵是这个样子，除了少数特例以外呢，哦。当你前面对同样的一个预算限制的时候，你要怎么消费你的商品才会让你达到效用最大？就是说呢，每个东西都消费一点点，哦，每个东西都消费一点点，哦，你全部都只买 X 或全部都只买 Y， 不会比你一部分的钱来买 X， 一部分的钱来买 Y 来得好。来，我再重复一次，你的所得呢是固定的，假设100块，你去市场上买 X 跟 Y， 你把钱全部花下去买 X， 或把钱全部花下去买 Y， 不会比你一半的钱买 X， 一半的钱买 Y 来得好。那这后面的 implication 是什么？你人在消费的时候，你应该要所有东西都消费一点，对你来说效用会最大。所有东西都消费一点表示什么呢？表示这个就叫做多样化。哦，这个就叫做多样化。哦，你如果全部都偏集中在某个东西，哦，不会比你说消费多样化来得好，来得好了哦，来得好了哦。所以这个是多样化的好处。哦，多样化的好处。哦 ，UA 呢会比 UC 好 ，UC 又会比 UD 好，这个表示多样化的好处。哦，多样化的好处。
这表示多样化哦，多样化会比较好哦，多样化会比较好。好，那我们怎么样从这个无意曲线分析呢，来到需求法则呢？我刚刚有跟大家讲了哦，当我价格下跌的时候呢，我无意曲线怎么移动？我是这样移动的，对不对？所以如果我现在把无意曲线画上来，我把无意曲线画上来，你知道在黑色这条线 PX 的时候呢，你的消费点会在这里，哦，会在这里，这点会在哪里？会在这个叫做这个 O1 好了，哦，会在这个 O1 这一点上面，哦 ，O1 这一点上面。你价格如果下跌的时候呢，你消费的数量呢，哦，你想想看，一目了然嘛，你消费的数量一定会跑到比较高的另外一个 O2 的点啊，那 O2 的这点是什么意思？你消费的 X 会变多。啊 Y 呢变多变少不知道，不过你知道至少你 X 的数量会变多哦。来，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到，当价格下跌的时候呢，当价格下跌的时候呢，你会从 O1 移动到 O2， 那这是什么意思？ X 的数量上升， Y 呢未知哦， Y 的话是未知哦， Y 的话是未知。那不管怎么样，因为我们说我们要讨论的是什么？我们要讨论的是 X 的价格变动怎么对 X 的消费数量的影响。所以在无意曲线分析法里面，我们就看得到哦，我们就看得到哦，无意曲线分析法我们就会看得到哦，我们就会看得到价格下跌的时候呢，你的消费的数量呢，给定其他条件不动。什么叫其他条件 ？PY 不动 ，I 不动哦 ，PY 不动 ，I 不动。PX 下跌的时候呢，你的 X 的数量会增加，这个就是需求法则哦，这个就是需求法则。所以我跟无意曲线分析法，我们得到了两个重要的 implication 哦，我再重复一次，第一个 implication 叫做平均比极端好，也就是说你拿100块出去买，你偏门都只消费一个东西，比起哦会比起你各个东西都买一点来的烂。哦，这个叫做多样化的好处哦，平均大家都买一点，会比你全部都只买一者来的好。你这样想，你知道吗？你的100块拿去麦当劳，你全部都买薯条，一点会点到头嘛，对不对？啊，可是你薯条买一点，汉堡买一点，饮料买一点，那你就会比较爽，对不对？哦，全部买薯条，你吃一包以后，第二包以后你就去厕所吐了，哦，你就去厕所吐了。哦，所以平均比极端好。那第二个呢，是我们从这里面我们得到这个需求法则哦，我们得到需求法则哦。所以这个叫做无意曲线分析法啊，无意曲线分析法。好，那从无意曲线的分析法里面呢，哦，我们可以得到一个 implication 啊，我们还可以得到一个 implication 哦。那不过呢，这个 implication 从数学上的推导呢，哦，会比较复杂一点，我们就不讲那个推导了，然后我们就不讲那个推导哦。我们来跟你说哦，从这个无意曲线分析法哦，其实我们可以得到一个最适消费的那个最适条件哦。那这个最适条件呢，怎么推导到这个地方呢？它其实会涉及到数学上一个叫做有限制条件之下的最适规划哦。这个可能二三年级工科的比较知道我在讲什么了哦。你其实从无意曲线分析法里面，给定预算限制之下呢，去 maximize 你的 utility 哦，去极大化你的效用哦。理工科的可能知道这个我在讲什么吧？这个叫做有限制条件的最适规划哦。啊，有限制条件最适规划，你设个哪个论据哦？啊，求一阶条件、二阶条件，你就会得到了一个，你就会得到一个最适条件出来哦。这个最适条件呢，就会是我接下来要讲的边际效用分析法。哦，这个推导呢比较困难，我就不说。可是呢，我要跟你说的是说，在无意曲线之下呢，哦，我们其实是可以得到个数学条件。哦，我们其实可以得到个数学的这个数学条件呢，在讲说，如果你今天拿100块出去买 X 跟 Y 两种产品，你最好呢，哦，你最适的条件，这个条件让你达到效用最大的时候呢，是 X 买一点 ，Y 买一点。哦，那这个 X 要买多少数量 ，Y 要买多少数量呢？基本上它要符合这个条件。这个条件呢，我们说你们课本上面说这个叫做
这个叫做 rational spending， 哦 ，spending rule， 哦 ，rational spending rule， 它是说呢，哦，当你达到最适的选择的时候呢，当你达到最佳选择的时候呢，就比如像我刚刚讲这个例子，你拿100块出去买 X 跟 Y， 哦。啊，如果当你达到最佳的选择的时候呢，哦，得到选择的时候呢，最佳的选择时，哦，你会满足，哦，你会满足的条件，哦，你会满足的条件，哦，应该说我不应该这样讲满足，你可能会觉得是 satisfied， 然后可能你讲的会，你可能会以为是说会，大家会很。符合的数学条件比较好，然后将符合的数学条件，哦，如果我讲满足，你可能会讲说是跟效用有关系的啊，跟效用有关系，我把它这样写。这个 rational spending rule 呢，以上面这个题目为例，哦，如果你在所得 I 去买 X 跟 Y 两种商品，当你达到最佳选择的时候，你要符合的数学条件，这个东西呢就叫做 rational spending rule。数学条件是什么？我直接把它写下来，推导是非。推导可能比较复杂，可是你知道说满这个条件满足的时候呢，你的效用会最大哦。MUX、MUY 我们刚刚已经讲过了哦。MUX 就是 X 的边际效用哦。当 Y 不动的时候呢，哦 ，X 所能够带来的总效用的变动。MUY 是当 X 不动的时候呢，当 Y 增加对总效所带来的变动。当你达到最佳选择的时候呢，也就是说当你的消费点哦，给定这个红色的这个预算限制线。当你消费点在 A J 点的时候呢，其实 A J 点你会符合这个数学条件，叫做 M U X 除以 P X 等于 M U Y 除以 P Y。在这一点上面呢，你的效用会总效用会达到最大哦，总效用将达到最大。哦，总效用将达到最大。当你符合这个条件的时候，总效用会达到最大。那怎么推导？我刚刚就跟大家讲过，哦，理工科才比较知道我在讲什么。哦，给定限制条件下求哪个range，哦，然后找出一些条件，你就会搞出这个东西来了。哦，就是那个效用嘛，它是一个函数。哦，然后给定限制条件，它哪个range最适化？哦，找一些条件，你就会找到这个东西出来。哦，就找到这个东西出来。哦。那如果你们不懂那个 Lagrange 的话呢，没有关系哦，没有关系。这个条件呢，其实你可以用另外的方式来理解。为什么我说这个条件符合的时候呢，总效用将达到最大？你可以这样来想问题：如果我今天这个条件不满足的话呢，你可不可以透过调整你自己的消费组合，让你的效用改变，或是让你的效用增加？如果可以的话呢，就表示说，如果这个条件不符合的时候呢，哎，我的这个总效用呢，果然是还可以再改善。而，啊，你这样讲，我这样讲，你可能不清楚我在讲什么。我们实际用个例子来说，哦，如果我今天说，哦，如果我今天说这个条件不满足，什么叫这个条件不满足？如果我今天说 M U X 除以 P X 大于 M U Y。除以 PY， 好，我说这个条件满足的时候呢，总效用达到最大，那就表示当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时候呢，总效用没有达到最大。那所以当我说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时候，总效用没有达到最大，是表示说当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时候呢，我借由调整我的 XY 的产品组合。哦，我借由调整我的 X Y 的产品组合，然后在给定所得限制的条件下呢，哦，我还是可以让我的效用继续在成长，所以就表示说，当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时候呢，我的总效用没有达到最大。刚不了解外公上，不是很清楚了，哦，这个里面很脑孔，很脑孔。来，我来说说看，哦，我来讲一次，哦。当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时候呢 ，MUX 除以 PX 大于 MUY 除以 PY， 表示其实它表示这个意思，表示说如果你这时候呢给定哦给定固定的 I 哦固定的所得固定的 I
然后你这时候呢，把消费、把钱呢，把你的用的 spending 的钱呢，哦，由 y 哦移给 x 总效用会上升，其实会有这个事情发生。来，我们来举个例子来讲，哦，若哦若，今天我说呢，mux 哦等于 1.5，然后呢 ，px 等于2，然后呢 ，muy 等于3，py 等于3，哦，如果我今天这样说，你现在达到了某种消费组合，哦，你现在达到某种消费组合，啊，我举例来说好了，啊，我举例来说，假设你现在消费组合是这个样子，100元，哦，你有100元，哦，你有100元，哦，你有100元。然后呢，你现在呢？哦，你现在呢？消费我看看，消费 x 消费35，哦 ，x 消费35，哦，然后呢 ，y 消费10，哦 ，y 消费，哦，不要这样子，太低，哦 ，x 消费20好了，哦 ，x 消费20，然后 y 呢也消费20，哦 ，y 也消费20，好，然后呢，在什么这个时候呢？哦，假设现在这个情况是。你有100块 ，x 消费20，哦，所以你用在 x 上面的钱是40 ，y 消费20，你用在 y 上面的钱是60。然后假设这个时候呢，你消费 x 消费20的时候呢 ，mux 是 1.5 ，y 消费20的时候呢 ，muy 是3，哦，假设这个样子。然后在这个例子里面呢 ，mux 除以 px 大于 muy 除以 py，OK。然后我说，现在这个消费组合不是最好的，为什么？如果你这个时候，哦，如果你这个时候，哦，如果你这个时候，好，我们这样来看，哦，我们把这个擦掉，哦，如果你现在呢，这个情况下，在这个情况下，你减少什么？你。减少一单位的 y， 你减少一单位的 y， 来，我把它移过来这里，哦，移过来这里。如果你这个时候呢，少一单位的 y， 一单位 y， 你少一单位的 y， 一单位的 y 是3块，对不对？那你可以换几单位的 x， 1.5单位的 x， 对不对？可换1.5单位的 x， 可以换1.5单位的 x。对不对？那你看看少一单的 y， 少一单位的 y， 哦，少一单位的 y， 你的总效用下降多少？哎 ，sorry， 我这边讲错了，哦，应该是4 ，sorry， 我这边是4，哦，这边应该是4，哦，抱歉，哦，这边应该是4，哦，这样的话4除以2才会大于3除以3的，哦 ，sorry， 哦，来，我刚刚这个例子讲错了，哦 ，mux 是4。哦，然后 px 应该是2 ，muy 应该是3 ，py 应该是3。哦，来，我再重来一次。我现在的这个例子上，你有100块钱 ，px 是2 ，py 是3，然后这个时候呢 ，x 消费数量是20 ，y 消费数量也是20。然后呢，假设在这个情况下，你的 mux 是4 ，muy 是3，那我说这个时候呢 ，mux 是4 ，px 是2。所以4除以2大于3除以 3，MUY 是 3，PY 是3。那我说这个时候呢，你不是最适选择，因为这个时候呢，在给定固定的所得之下呢，你把钱由 Y 移到 X 的总效用会上升。那这是什么意思？这个是这个意思。如果你这个时候少一单位的 Y， 那一单位的 Y 是3块钱嘛，你可以换多少单位的 X？ 你可以换 1.5 单位。你可以换，好，希望这样比较清楚，这方面清楚。好，你少一单位的 y， 你可以换 1.5 单位的 x， 对不对？那少一单位 y， 请问效用减少多少？少一单位的 y， 效用减少多少 ？muy 是什么意思 ？muy 是说，你这时候呢，平均来说，
MUY 讲的是总效能的变动嘛，对不对？平均来说 MUY 等于三，是如果你这时候少一单位的 Y， 总效用会减少三，多一单位的 Y， 平均来说效用会增加三，对不对？ MUY 等于三，这个时候如果你 Y 等于二十， MUY 等于三，是这个意思，对不对？所以如果你少一单位 Y， 少一单位 Y， 你的总效用会降多少？会降三嘛，对不对？总效用会降三。那如果换一单一点五单位的 X 的话呢？总效会增加多少？六，对不对？总效用会增加六，所以一来一往，你总效用会增加多少？三。所以这个情况下呢，如果你 X 变成二十一 ，Y 变成十九，哦，不是 ，sorry， 我讲错 ，Y 少一单位变成十九 ，X 增加一点五单位变成二十一点五，这时候你的总效用会再增加。所以你就知道说，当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时候呢，表示什么呢？表示你在固定的所得之下一百块的情况下，你透过调整你的 X 跟 Y 的搭配，你的总效用会达到上升。这就表示什么意思？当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时候呢，表示你有可能是在这个地方，哦，你有可能在这个地方，就是这个是，我应该是 Y 跟应该是要增加你的。增加总 Y 项，表示说你是在这个地方 A prime， 在 A prime 这一点上面。哦，所以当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情况下呢，当这个条件不满足的情况下，站在这个情况表示你是在 A prime 这点嘛。所以你可以怎样借由牺牲 Y， 然后再换多一点的 X， 牺牲 Y 再换多一点的 X， 哦，然后呢，你的总效用会上升，你的总效用会上升，了解了哦。我们再换另外一个例子来说，哦，我们再换另外一个例子来说，如果我说这个条件是倒过来，哦，我说这个条件是倒过来，我们把它倒过来看，你再看一次，你会更清楚。我现在把这个条件倒过来，哦，我把这个条件倒过来，然后呢，我现在说，哦，我现在说这个呢 ，MUX 呢是 1.5， 哦 ，MUX 是 1.5， 刚。的例子其实是第二个例子，然后 MUX 变成 1.5， 哦 ，MUX 变成 1.5， 所以你可以想象，这时候假设你的 X 呢可能已经是买到多少，哦，可能是买到，比如像说35，然后 Y 呢只有买10，哦 ，Y 只有买10，哦，你假设你有100块，按你的 X 呢买了35，哦，35乘以270嘛，剩下30元拿来买 Y， 哦，所以 Y 只买10的。哦，所以这个时候呢 ，MUX 等于 1.5， MUY 等于3。哦，假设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哦，假设这样的情况下，那一样啊，一样啊，你就想想看，如果这个时候呢，固定 I MUX 除以 PX 小于 MUY 除以 PY， 表示呢，你这个时候呢，把钱由什么呢？由什么？把钱由 X 移到 Y。你的总效用会上升，把钱呢从 X 移到 Y， 你的总效用会上升。好，哦，怎么说？我们再来看一次嘛。如果你这时候少一单位的 X， 哦，你可以换多少单位的 Y？ 你少一单位的 X， 你可以换多少单位的 Y？ 三分之二单位的 Y 嘛。哦，三分之二单位的 Y， 可以换三分之二单位的 Y， 对不对？你少一单位的 X 就是少花两块钱，然后换多少？换三分之二单位的 Y， 因为 Y 是三块钱。那少一单位的 X 的话呢，效用会降多少？降 1.5 嘛，哦，效用会降 1.5。 那换三分之二单位的 Y， 效用会增多少？增加2。一来一往，效用有没有上升？会上升。哦，所以如果这个条件呢是倒过来的，你就知道你还是可以透过调整你的 XY 让你的总效用会上升。所以你就知道当你的 XY，哦，当你的消费的 XY 呢达到一个好的配置，这个配置是符合这个条件的时候呢，你的总效用会达到最大，理解吗？哦，然后记得哦，哦，记得哦，这个条件呢，哦，这个条件呢它谈的是MUX 除以 PX 等于 MUY 除以 PY 哦，哦，所以如果题目给你什么总效用啊，哦，给你什么平均效用啊，它没有给你边际效用，你就没有判断它，你就没有办法判断它是不是达到最适条件。最适条件是
这个条件要 hold 住的时候，哦，这个税制条件要 hold 住的时候，哦，所以题目如果没有给你边际效用，边际效用是多少的时候，你没有办法回答这个问题，是不是消费在税制？哦，可是如果有给你的话呢，你就要算这个东西。来，我这样讲可能还不是很清楚，你们回去做做题目。哦，54、56、57都是跟这个题目有关系，哦，都是跟这种题目有关系。哦，你回去做一做，那你大概就会把这个东西给搞清楚。哦，56、50、55。这个三题都是跟这个有关系的，那当然也跟这边的这个有点关系，你们回去看一下。好，那今天的有没有什么问题？哦，没有了， OK 了，那 OK 的话呢，那个我们今天就上到这边，然后呢请刚刚是不是有同学还要找我了，你们可以来找我，还有那个我的导生，那个甲班这个那个记得了，两个礼拜后我们要期中考，两个礼拜后我们要期中考，那个地点在海西1010，也就这间教室基本上不够大，所以我们要换到那个一楼的海西1010来考，海西1010。那我跟助教还在讨论，可能我们是这间也用，下楼下那间也用，或者说全部都到楼下那间也用，这个下个礼拜会跟大家讲。不过大家要知道，就是我们会在海西，至少会在海西1010，然后如果分两间考的话，至少也会用海西1010，要么就是全部都到海西1010，然后海西1010考，因为我们要隔桌隔位去做了，所以我们到海西1010去考试。好，那我们现在开始上课，那个上个礼拜我们讲那个效用跟消费者行为，然后那主要效用跟消费者行为这个部分主要是要讨论说，为什么你会看到那个需求法则？那什么是需求法则？那个价格跟消费者愿意且能够购买的数量呈反向变动关系，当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我们看到需求线，当其他条件其他变数不变的情况下，你看到价格跟消费者愿意且能够购买量呈反向变动关系。好，那我们就讨论为什么会有这个东西。那我们就从那个消费者的效用极大化开始出发嘛。我们上礼拜讲如意曲线。讲消费者什么是效用，然后呢我们再讲物意曲线，然后我们再讲物意曲线分析法，就是想说你给定一个你的那个预算限制是，就是其实大家都会有预算限制的问题嘛，然后你要面临两个商品的选择，那所以我们就说，如果你在面对预算限制的情况下，你要极大化你的效用，那你就会基本上呢，经济学家就会你会遵循某种的那个rational spending rule， 你会遵循某种 rational spending rule 来 follow 你的行为，你会遵循某种 rational spending rule。 那可能实际上大家会想说，我在生活中后我也不会去算那个东西，可是 rational spending rule 它后面有给你一个很深远的 implication， 这个 implication 就是多样化，对吧，多样化。虽然你会知道说，一般来说没有消费者在买东西的时候去仔细算这个东西的，你也不知道你的 MU 是多少，可是你大概隐隐约约会有个感觉，这个感觉就是说，你比如说你钱是固定的时候呢，那你不会全部都买一样东西，你会大概分散给大多数人，就是这个样子，所以 rational spending rule 大概后面有个意涵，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有个这样的意涵，就是这样，就是说你也知道说消费者在买东西，他不会很在意你去算这个东西，可是你知道大概会 follow 这样的情况，大概可以理解吗？对不对？买东西的时候呢，尽量是多样化，对，尽量是多样化，分散的消费总是比集中全部都买一样东西，对你来说你会比较爽，有这个现象嘛。那你其实也看得到，当某个东西价格上涨的时候呢，你可能会觉得说，那我可能买另外一个东西好，比较不划算，所以其实你在一般买东西的时候，其实你看得到这个事情啦，你看得到事情，虽然没有严格follow，可是事实上某种程度你看到这个东西，你看到这个事情。那这个东西我们大家相信在实习课那个作业，然后实习课小考这样考遍，大概就很清楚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了，你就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那实习课的时候呢，或是上个礼拜课堂结束的时候，都有同学问我说 ：“OK， 我们知道这个路了，然后呢，我有没有可能实际上算出说 ，OK， 好，最适合消费点是什么？”我跟你说，我们考试不会考这个东西，因为应该说，我可能会考，可是会给你比较简单的效用函数的，就是说，
如果我给你的效用函数，哦，如果我考试的时候给你一个什么效用函数，举例来说，哦，比如让我给你那个效用函数，哦 ，U 等于什么？不用多注意了。好，我给你一个效用函数，举例来说，哦 ，U 等于什么什么 X 的阿尔法 Y 的贝塔次方，哦，我给你一个这种东西，哦，然后叫你去搞出这个事情来，我考试。原则上我不大会考这个东西啦，因为这个东西哈，叫你去 follow 这个路啊，然后呢去找出最适的 x 最适的 y， 然后给定算限制下再来做这个东西，这相对来说比较复杂一点，然后这可能工学院大二以上大概会做这个东西，然后你们微积分一年级搞，然后可能会做这个东西，就是大概求来个论据，然后做一些条件，反正就到做最适化，哦，啊，这个东西稍微难一点，所以。我们考试呢，可能我也考的时候，我可能会给你一些比较简单的效用函数，哦，那后面的其实是不用叫你去算的，哦，那等一下我会给你一些这些概念，哦，后面这些是不用去算的，那其实纯粹就是考你的那个对这个事情的理解，哦，对这个 rational spending rule 的这个理解，所以我们原则上不会叫你去算，不过呢，你要知道这个 rule， 然后你会看到的考试的形态就比较像是你在小考或在作文里面看到的，我就说，哎，给你那个说现在这个某 A， 然后他消费 X 跟 Y 两种商品，哦，然后我跟你说，哎，所以他现在 MUX 多少 ，MUY 是多少，然后价格是多少，然后问他说，哎，他现在有没有在最适的情况下？啊，你可能会说没有，啊，要怎么调整？大概就这个样子，他不会问你说怎么样调整到最适，因为我没有给你效用函数，你就不可能调整到最适，哦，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哦，如果你们有做过作业小考的话，大概知道我在讲什么，对不对？那个。作业的时候呢，或小考里面就跟你讲说，他就给你 MU 是多少， MUX 是多少， MUY 是多少，哦，他就只说，哎，你现在是不是在最适，哦，啊，你怎么可能知道说他最适是哪一个，不知道，因为事实上我没有跟你效用函数，哦，当你增加 X， 当你增加 Y 的消费， X 的消费的时候，那个 MU 都会变化，所以理论上如果我要叫你求出他最适的点在哪里，我就要给你效用函数的值，啊，效用函数的function，我就要给你那个function，你才可以算，哦，你才可以算。好，oh, ，Anyway， 所以这个是讲解一下那个作业的那个情况，哦，作业的情况大概就是给你 MUX， 给你 MUY， 给你 PX， 给你 PY， 然后问你说，哎，它有没有达到最适，要怎么调整，大概是这个样子。那要注意 ，Rational Spending Rule 上面这个条件呢，看的是 MUX 边际效用。哦，所以如果考试的时候题目只给你总效用，哦，啊，没有给你边际效用，啊，总效用是给你数字。不是给你方卷，那你能不能知道它是不是消费配置达到最适？不行嘛，哦，就不行。哦，这个是作业的题目哈，哦，实习课的时候呢也讲过了，哦，所以大家要记得，哦，大家要记得哦。这个是 MUX 除以 PX 等于 MUY 除以 PY， 不是总效用，也不是平均效用，是边际效用哦。Rational spending rule 是边际效用，是看边际效用。所以如果考试只给你总效用的值，哦，注意是值哦。有时候如果我给你函数你就可以算。可是如果我只给你值，哦，一个数值，那这个数值只是现在消费的点在某一点上面，它的总效用的值啊，哦，那什么资料都没有，什么资讯都没有，啊，就没有办法得到说知道说它现在是不是最适，你就不知道，哦，真的不知道。好，那我们谈 rational spending rule， 上礼拜谈的时候是谈两种商品之间的最适的配置，那这个东西呢，哦，这个东西商品呢？事实上是可以扩展到 N 种商品，哦，我们上个礼拜是只有两种，那其实同样的 idea，哦，同样的 idea 其实是可以扩展到 N 种，那扩展到 N 种之后你就要写数学式来推了，哦，那我基本上不推这个东西，不过你概念上大家知道，哦，它可以扩展到 N 种，从 X 产品 Y 产品一直到什么 N 产品，哦，可以扩展到 N 产品，那同样的你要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说对人来说他平常拿消费各种商品，啊，可是他在各种商品之间做选择的时候，他其实最后还有一个商品是他一定会有的，这个是什么？货币，哦，就是 money 钱呐，啊，对不对？你一定是拿一堆钱，比如像300块，我们在算这个 MUX MUY 的时候，哦，在上次谈两种商品的时候，我们就假设他把钱全部用完嘛，哦，全把钱全部用完。那理论上，当我们把商品扩展到 N 种产品的时候，你会有个假设说他不会把钱用完，哦，所以他还有一个最后的是钱，哦，所以他也会考虑到这个。最后的这个 M， 然后 M 就是货币哦，货币哦，这个就是货币。所以货币呢，其实也会，如果你把它当成一种商品来想的话呢，它也会带给你效用。
哦，他也会带给你笑哈、哦。有些守财奴嘛，哈、哦，就会是家里囤一堆黄金，他也守嘛，哈、哦，囤一堆黄金他也守。对，这个是货币。那货币一样也有价格啊，货币的价格是多少？就一块钱嘛。哦，如果我全部底下全部 PX PY 哦，都是用新台币在算的话呢，那 PN 是什么呢 ？PN 就是一块钱嘛，哦，就是价值就是一样，这个货币的价格，哦，货币的价格，好、哦，货币的价格起那个值就是一啦，哦，价格它的值就是一，哦，它的值就是一，哦。哦，值就是一，好、哦，所以呢，你在把商品扩展到 N 种的时候呢，哦，扩展到 N 种，然后其中一个是货币，哦，那你就知道说，哎，这个最后一个是货币，然后货币的价格是一，那你就可以只挑什么，只挑两个出来看 ，MUX 除以 PX 等于 MUN 除以 PM，PM 等于一，所以你就可以挑这个其中的商品出来跟货币做比较，你就可以得到这个 MUA 除以P A 等于这个 P N 等于一嘛，吼，所以 M U N 你就可以得到这个东西。然后呢，你就可以得到一个什么事情呢？你就可以得到这个 M U A 除以 M U N 等于 P A 这个事情，哦，就可以得到这个事情。然后一般来说呢，我们会把 M U A 除以 M U N 这个东西呢，把它用一个符号来表示，这个符号叫做。那个 MB 啦吼 ，marginal benefit 哦 ，marginal benefit 哦 ，marginal benefit 哦，然后这是哦 ，OK， 这是 A 产品啦吼，这个是 A 产品哦，这个是 A 产品哦 ，A 产品哦 ，A 产品哦，所以这个叫做 marginal benefit 哦，这个叫 marginal benefit。哦，这个叫 marginal benefit， 所以 A 产品的 marginal benefit， 哦，那这个推导有什么意义呢？这个、推导就是帮你把什么呢？帮你把这个边际效用这件事情呢，你就可以把它用货币来衡量它，哦，用货币来衡量它，哦，用货币来衡量，就是说你消费 A 产品，哦，你知道当你达到最适的时候呢，哦，你会满足。这个条件 MBA 等于 PA 嘛，哦 ，MBA 等于 PA。那所以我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你知道你消费这个 A 产品、B 产品、C 产品，那 A 产品会带给你一些效用，效用是什么？效用是爽度啊，爽度有没有衡量单位？没有啊，就是某个 unit 嘛，某个 unit 它到底是什么？你不知道哦，某个单位啊，我说增加 A 产品一单位的时候，增加你多少的 unit？OK，、okay, 增加多少 unit？OK， 那这个 unit 你能不能跟其他的东西衡量？就是说，比如像说这个 unit 到底是值多少钱？哦，这个你可能不知道怎么想哦啊。可是呢，当你把商品扩展到 N 种产品的时候，你知道说，哎，你达到消费达到最适的时候，你这个市值会成立的，你这个市值会成立，全部都会成立。所以你知道 MUA 除以 PA 会等于 MUM， 所以你知道 MUA 除以 MUM 会等于 PA， 对不对？所以你就可以把说，哎，你增加这一个单位的产品。它带给你的 margin 的，我们现在就讲过 benefit 不是 utility 哦 ，benefit 它值多少钱哦，值多少钱哦，是这个样子哦，这个样子，好、哦，理解了哦。我再说一次哦，这个边际效用呢，哦，通常我说，哎，你消费一个单位哦，通常你消费一个单位的东西哦，它带给一些爽度哦，那你多增加一单位的消费呢，多增加多少爽度啊？爽度这个东西是没有办法衡量的嘛，一个 unit。哦啊、不过你知道、哦、当你消费达到最适的时候呢、哦、你会满足上面那个市值、哦、所以你知道当你消费达到最适的时候呢 MUA、哦、增加这一个单位 A 产品的消费、哦、带给你的爽度呢除以这个增加一单位货币只有一单位新台币带给你的爽度相除会等于什么等于那个 A 产品的这个价格、哦、所以你就可以怎么样你就可以得到一个新的方式来衡量你的这个增加一单位产品带给你的这个爽度哦，就可以用货币来衡量它，或者说你可以去理解说，我本来是 MUA 哦 ，MUA 表示说你增加一单位 A 产品的消费带给你的效用，你去除以什么货币，除以货币增加一单位货币所带给你的爽度，把它相除哦，啊，把它换算成什么？把它换算成用货币来衡量，你也可以这样去理解。哦，所以
边际效用用货币来衡量，就是说你增加一单位的这个产品带给你多少的这个效用值多少钱，哦，你就可以把它说成是 marginal benefit，哦，用钱来衡量 marginal benefit。哦，那我们知道说这个什么，我们知道说这个 MU 呢，哦 marginal utility 这个东西呢，哦 marginal utility 这个东西是什么？它是递减嘛，我们上个礼拜有讲过 marginal utility 这个东西是递减。那货币呢？货币的边际效用虽然也是递减的，可是一般来说递减没有那么快，哦，递减没有那么快。比如来说，哦，你吃一个饭团，哦，你吃一个饭团，你可能带来的爽度，假设来说是150好了，那假设它150，假设是150，那你吃第二个饭团的时候呢？请问你会不会是150？不会啊，马上就会跌到20-30，然后你的饭团已经过饱了，哦，两个上没了，三个就跑去厕所吐了嘛，对不对？马上就变负。啊，请问你拿钱，第一块钱、第二千块，你拿到第三块钱，你会就是负的效用？不会嘛？如果你拿第三块钱是负的效用的话，那拜托你把钱给我，哦，对吗？你不会拿第一块钱、第二块钱、第三块钱是负的，不会啊。通常钱原则上是多多益善的，啊，哦。不过呢，你第十块钱增加到第十一块钱，跟你第一千万增加到10001块钱，一千万零一的那个一块钱，大概差不多接近零，然后可是。一块十块钱增加到一块钱的时候，十到十一增加那个一，大概效用对来说效用会比那个一千万增加到10001的那个效用大，这个大概是可以肯定。可是，10001的那个增加那个加一，大概边际效用应该是还是不会是负的了，哦，应该还是不会是负的了，只是接近于零的数字了，哦。那你想想看，一般商品你消费到第1000万的时候。大概已经很困难了，你看赚东赚没掉，一定是负的，然后一定是负，叫你随便吃什么饭啊，吃几碗那一千万碗饭，那你可能已经好像跟去带啊，然后就已经挑剔了，然后吃太多了，肚子胀掉，哦，所以不大可能，那商品那个消递减的那个速度是比较快的，然后递减是比较快的，哦，所以你大概可以知道说这个边际。事情呢 ，marginal benefit 这个事情呢，吼，它会是递减的，然后它会是递减的，然后随着你的 Q 上升在递减，然后，所以我再讲一次了，吼，这个 marginal benefit 就是说你的这个 MUA 呢，吼，你可以把它换算成钱来计算，然后这个就是换算成钱来计算，然后你知道说，哦，因为这个 MUA 是。会递减，随着 Q 上升会递减，哦，所以呢，你知道，哦，你知道说这个 MBA 这个东西呢 ，marginal benefit 这个东西呢，哦 ，marginal benefit 这个东西呢也会递减，然后，哦，也会递减，然后，所以你这边你就可以看到一件事情，这个事情是什么事情呢？这个事情就是说，哦，你知道 MBA 这个东西会递减，所以。当消费者达到最适的时候呢？哦，消费者达到最适的时候呢？哦，当消费者达到最适的时候呢？你知道你要满足这个条件叫做 MB 哦，我们现在就不用 A 了啦，哦，我们就把它。用成 X 来代替，然后 X 可以是各种产品，然后你就知道它会满足这个条件，哦，满足这个条件，哦，那这个条件呢，哦，它你也知道说这个 MBX 哈，哦，它会有这个特性，就是 Q 上升的时候呢，这个 MB 哦 QX 上升的时候呢 ，MBX 会下降，所以我就可以怎么样呢？我就可以。画一个图形来表示它，哦，比如像我知道 MBX 呢，哦，我们现在 MBX 就是把你的边际效用用钱来衡量，哦，然后呢，它是随着 Q 上升是会递减的，边际效用递减，所以 MBX 也会递减，然后，所以我们知道这个东西是 MBX， 哦 ，MBX， 哦，所以你在这里面你看到什么事情？你看到，当你消费者达到最适的时候呢？比如像说，我今天的价格是 P 1 ，follow 这个路啊。当我价格是 P 1的时候呢，消费者会消费到哪里？会消费到
Q1 这一点，会消费到 Q1 这一点，对不对？它会消费比较少吗？消费到比较少的这个 Q1 这一点吗？不会，对不对？它消费到这一点的话呢，它的 MBX 就很大，它 P1 比较小，不满足这个条件，表示说它这时候呢增加它的消费，它的效用会再继续上升哦。那消费到这一点呢 ，Q1 double prime 呢也不会，为什么？它消费到 Q1 double prime 的时候，它的 MBX 呢会比这个 P1 来的小嘛，对不对？表示它什么 over consumption 消费过多了嘛，哦，它消费过多，这时候呢不会满足这个最适的条件，哦，不会满足这个最适的条件。所以你也知道说它后面的一定就是说，哎，所以这个时候消费者的效用它不会达到最大，因为它没有满足这个条件，它消费太多了，哦，消费太多了，哦，消费太多了，你这时候它的这个什么，这个你就可以去理解嘛。后面是有个我们讨论这个东西的，就是后面都是有个这个路啊，啊，这个路就是你们作业小考里面在考的东西，它就表示说这时候你消费的东西太多了啊。如果你跟货币比较是说什么？你跟货币比较就是这时候呢 MUX 除以 MUN 等于这个 PX 嘛， PN 等于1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就表示说，哎，你这个 MUX 这个 X 这个产品你消费太多了，哦，它的 MUX 太低了，啊，太低的话你就可以想象说，哦，所以它太低 ，MUX 除以 PX 是比较偏小的，那这时候怎么办？把一些商品移到货币。啊，一样啊，如果说消费在 Q1 Prime 的时候呢，消费在 Q1 Prime 的时候表示说你的这个什么 MUX 呢太高，在 MUX 所以 PX 呢比较大啊，考试的时候说这时候怎么办，你就应该要把一些商品移转到 X， 对不对？所以你就知道说当价格等于 P1 的时候呢，它的最适的消费点是什么，就会在 Q1。好，那所以如果我今天价格上涨了，变成 P2 的时候，请问最适消费点会在哪里？ P2 跟 MBX 的交接点嘛，对不对？所以会在 Q2。那 P3 的时候呢，那就会在 Q3， 哦 Q3。所以你就看得到的事情什么？随着你的价格的上涨，你消费的东西越来越少，所以呢，这个 MBX 这条线呢，刚好也是你这个个人的这个需求的曲线。这样可以理解吗？哦，这样可以理解吗？哦 ，MBX 是递减的哦，因为 MUX 递减，哦，所以我们就可以给定不同的价格，消费者根据这个最适法则 MBX 等于 PX 这个路，你就知道说价格比较低它消费比较多，价格比较高它消费比较少。你回想这个东西后面就是你们在作业跟小考做的那个东西，对吧？我们在讲说 MUX 除以 PX。哦，等于 MUM 除以 PN， 对不对？我们现在就是把跟货币做比较，那货币那个 PN 是1嘛，所以就这样去想 ，MUX 除以 PX 一定会等于 MUM 这个事情嘛。所以你知道说，哎 ，PX 如果上升的话，那我 MUM 就会一定也要跟着上升，那 MUM 跟着上升要怎么做？我就减少消费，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到，价格上升的时候呢，我消费会减少；价格下跌的时候，我消费会增多。后面都是 follow 这个最适的这个 rational spending rule。OK， 好，哦，所以这个可以理解吗？这个，哦，所以这样我们就从标边际效用的递减到边际效益 MBA 的这个递减，再到推导到这个需求的法则，哦，这样大概可以理解，然后这样大概可以理解，然后，好 ，OK 了，哦，这个部分，哦。所以我们经济学家说呢，就是说你每个个人，哦，你都可以想象，哦，大多数的人一定会有边际效用递减这个事情嘛，哦，所以大家也都有边际效用递减这个事情，所以对大多数的人来说，哎，这个事情总是存在。所以当每个个人这个事情总是存在的时候，你就可以想象说，所以我推到整个市场，啊，是不是这个事情也存在？哦，大家都是这个样子，哦，大多数人都是这个样子的时候，你就推到整个市场，你就可以想到说，所以整个市场大概也长这个样子，哦，所以我们就从个人的需求法则推到市场需求学，哎，每个个人都是这个样子啊，钱比较高我就花比较少，钱比较低我就花比较多，所以每个人都是这个样子，大多数人都是长这个样子的时候，到整个市场是不是也是这个样子？哦，对，到整个市场，啊，当然也会有这样的一个现象。哦，所以你就想象说这个情况是这样子，哦，你们课本可能有讲，哦，很多人比如像
甲乙丙哦，甲乙丙，大家都是长这个样子哦，大家都是长这个样子。你们课本可能有这种题目哦，大家都是长这个样，大家都是价格高的时候消费少，价格低的时候呢消费多，然后呢，所以如果市场上就只有甲乙丙三个人哦，那你就知道啊，当市场价格高的时候呢，就是大家都消费少哦。假设价格高，大家都消费一单位。哦，那这样子整个市场加起来就是三单位嘛，对不对？啊，价格低的时候，假设大家全部都消费两单位，啊，整个市场加起来就是变成六单位，所以整个市场大概就会是这个样子。哦，整个市场就是大概是这个样子。我们说叫横向加总，然后这个叫横向加，这个比较还好过，所以你们可以去看看课本，课本有谈这个东西。哦，你大概可以这样理解。哦，那我们可以就是用另外一种方式来理解这个整个市场的需求线。哦，用另外一个方式来理解整个市场的需求线。哦，我刚刚谈这个就是说从个人的整个这个 rational spending rule， 那你想说个人大概是个人是如此，所以横向加总，然后整个市场大致上也是如此，这个大概可以理解。那我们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哦，另外一个不同的角度来看整个市场需求线。哦，你就想象说，哦，现在哦，我来谈这个车子的市场，这个车子是福特 Fiesta 5D， 哦，这种福特的小五门小车哦，市价大概是590K 到 640K 了，这是2013年的数字了，可能现在就有跌价也不一定哦。哦，这个是福特的五门小车，市价在59万到64万。哦，那你想象现在这种商品，我现在谈另外一种理解市场的方式哦。哦，你想象这个商品市价大概是59万到64万，所以你想象说，如果这个商品今天它开价是75万的时候，哦，市价现在是59万到60万，这个大概可以给你理解。那也可以想说，这个商品如果说它价格现在变得非常非常的高，举例来说，比如像是75万，你可以理解这个市场呢，哦，会有多少人要买这台车？可能没有多少人啦，啊，哦，不过总是会碰到一两个神经病嘛，哦，就特别特别喜欢这个车，75万才会买。75万到80万，大概大家会买什么车？很多人会去买 VW 了，哦 ，VW。不过 VW 最近有问题，所以他们可能也跌价跌下来了。哦，75万、80万，可能人家会买另外一种车，不会买这种五门小车。哦，所以你可以想象说，如果这个车是卖市场上75万的话，可能没有多少人买，不过可能会还是会走到一两个神经病。哦，啊，我假设是两个人，举例来说。好，那从这个地方开始出发，我们再来想，如果这个车的价格跌到了70万的时候呢？来，我们现在来问一个问题，请问本来这两个神经病会不会要买这台车？会哦，因为本来他75万他就会买了，现在变70万，当然会买。啊，你会不会再多吸引一些人来买？会哦，这个很直观。所以假设呢，我现在说多吸引到4个人哦，这个叫做新的买家哦，新的买家哦，新的买家哦，多吸引到哦4个人来买哦。哦，多吸引到4个人来买。哦，所以整个市场需求量就变成6个，哦，变成6。好，那我再继续讲，如果这个车子呢价格跌到65万，请问本来70万就会买，这6个会不会买？会。好，那一样还会再吸引到一些新的人嘛，对不对？所以假设是15人，那就变成21个人。好，哦，所以以此类推，你就想要说到60万的时候呢，哦，这21个人会不会买？会啊，因为他们60万就会买，所以他60万的话，他当然也会买，然后他一定会再吸引多的人哦，变成61哦，然后一样啊，如果变成50万的时候，我跟你说55万的话，他就会吸引到很多人来买哦，包括说他可能会把什么，他可能会吸引到那个什么 Toyota 的人来买，然后买 Toyota 小车的人会买，然后假设吸引到一大堆这种买 Toyota 车的人来买，那260，所以你从这个角度看，你其实也可以看得到负的需求曲线。哦，价格很高的时候呢，某种商品可能会有一两个神经病会买了哦，可是不会太多。可是当你价格降低的时候，慢慢降，哦，价格降低的时候，本来会买的人还是会买，对不对？啊，他可能会吸引到，如果他没有吸引到人 ，fine， 啊，可是他可能还是会吸引到人，哦，慢慢吸引到一些人，所以慢慢的你就看得到这个负的需求线。所以我如果把这个东西呢，哦，把它列出来，哦，把它画出来，你就可以看到到这个事情，哦，你就可以看得到这个事情。哦，你一样可以看得到市场的这个需求曲线的，啊，市场需求曲线。哦，好，那当然我们一般市场上讨论的时候不会急剧跳那么快哦，可能会75万、74万、73万、72万、
二万张票哦。那我们这个为了简化起见呢，我们就从一个比较大的集聚来跳了哦。所以你就会看到这个比较接近这个锯齿状的哦，比较接近这个锯齿状的这个比较接近锯齿状的这个需求的曲线啊，就会比较看到接近锯齿状需求曲线。哦，这里其实你就可以看到它的需求曲线是一个所谓负斜率的啊。如果我今天集聚是75万、74万、73万、70万这样慢慢看的话，它就会变成是整个是负斜率的，然后就变成是整个是负斜率的。哦，那我现在集聚跳的比较大了哦，所以那个哦，所以这个就会。所以看起来就是锯齿状的啦。75万的时候是两个人嘛，70万的时候是六个人哦，60万的时候是21个人，60万的时候是61个人，55万的时候 ，sorry， 不是50万哦，55万的时候呢，会变成是261人哦，所以你就看得到这个东西负斜率的需求曲线哦。那从这个 idea 出发呢？我们可以来谈一个新的观念，这个观念呢，哦，你们课本过去可能在高中的那个社会的课本上面都有，公民社会可能都有学过这个事情，然后不过呢，可能老师都没有讲清楚哦。这个概念叫做消费者剩余 （consumer surplus） 哦 ，consumer surplus 这个叫消费者剩余哦。好。你回来看到这个需求曲线，哦，你看到说，假设是75万的时候呢，会有两个人买，七十万六个人买，65万21人买，60万61个人买，55万哦，55万550K 哈，550K 55万的时候呢是261个人买，所以我跟你说，如果今天市价哦，我就假设这样子是锯齿状，急剧跳比较快。假设今天这个车市价是58万，请问有多少人会买？58万的话，多少人会买？58万，在这里，好，58万，请问有多少人会买？55万的时候呢，是261个人会买嘛？啊，60万的时候是61个人会买嘛？所以如果到58万的时候，市价如果假设是58万，请问多少人会买？多增加这200人会买吗？不会。啊，60万这个集聚的61个人会买吗？会，哦，会嘛，对不对？所以如果市价 P Star 哦，我跟他说是58万的时候呢，那就是61个人会买哦，61个人会买哦，交易量是61台哦，交易量是61台。好，那我接下来说哦，如果交市场价格是58万的时候，交易量61台。哦，假设市场价格是58万的时候呢？啊，我问你这个问题，本来那两个人，75万他就会愿意买的，啊，结果他市价最后58万他就买到，请问他会不会觉得很爽？会嘛？你去那个平常你在家里哦，平常在宿舍里面，同学去买那个鸡排，哦，都会这个样子嘛。他今天买鸡排，跟他说哦，本来是一块鸡排60块，今天突然用45块买到，他回来就跟你讲，哦，今麦变75块，我告诉你，赶快去买，超爽的，对吧？一定都会这个样子啊，对吧？你在家里，你平常在宿舍鸡排哦，或者说什么百货公司买衣服，那个女同学哦，都会这样讲嘛，今天某某衣服本来1000块，现在打折打到只有300块，买回来就开始跟你讲，叫你赶快去买，他说超爽，对不对？这种爽的感觉哦，这个就叫消费者胜利。哦，这个就叫消费者剩余。哦，所以你就想想看，如果今天市价是58万，啊，本来那个75万就会愿意买的人，他会不会很爽？会，他会很爽。哦，对不对？所以你就可以想想看呢，啊，哦，这个750K 他就愿意买到，75万他就愿意买到的人呢，他75万就愿意买这个车的人，他现在58万他就买得到，他会不会很爽？会。哦，啊，这边有几个人？两个人嘛，哦，两个人是这样子。我把所有这个市场上冲爽的人这些感觉全部加起来，就是整个市场的消费者剩余了。哦，所以75万他就愿意买的，他后来58万他买得到了。哦，乘以两个他会爽。好，然后呢一样啊，70万愿意买的人呢，他58万他就买到了。啊，这样的人有几个？有4个，哦，有4个。然后呢，65万呢，他就愿意买的人呢，他现在58万，他就买得到。这样有多少个人？
这样有十五个人，加上最后哦六十万他就愿意买的人呢，他现在是五十八万他就买到，总共有多少人？四十个人。你把这些东西全部都加起来哦，全部都把它加起来哦，全部都把它加起来哦，全部都把它加起来，加起来后呢，总的市场的哦。总共是2670K 了，哦，267万，这个东西就叫做消费者剩余，哦，这个东西就叫做消费者剩余。所以我刚讲这个东西，你把它画在图上，来，75万他就愿意买的，他花58万他就买到了，然后乘以两个，不就是这一块面积？啊，70万愿意买的人呢，他就花58万他就买到，是不是就是这块面积？啊，同理可证，哦，同理，我就可以这样一直推下来。所以这块面积就叫做消费者剩余，好、哦、啊，这个就是你们在高中的时候呢，哦，可能有学过这个概念，哦，可是大多数的老师都没有讲清楚了，哦，可能就跟你说啊，就是底下这块面积就对了，啊，这个是为什么会是底下这块面积？其实大家讲不大清楚了，啊，你其实可以理解他的意思就是这种嘛，你用75万就愿意买的，用58万买的，他会不会很爽？会啊，哦啊，把这些人的爽感。爽的程度全部讲，这个东西就叫做消费者剩余，然后这个东西就叫做消费者剩余。好、哦、，OK 了、哦、可以理解了、哦、可以了、哦、好，那。这个关于效用跟消费者行为这个部分呢，我最后再补充两个东西啦，我最后再补充两个东西，这个、也是上那个同学上次下课的时候来问我的，然后啊，他就有同学问我说有没有奇怪的无意曲线，哦，有没有那种长得比较奇怪的无意曲线？哦，有，哦有，这个通常也是考试常会考的题目啦，国家考试考题、研究所考题常喜欢考这种题目，这种题目就是我最前面跟你讲，他就会给你效用函数。然后你就不需要计算，直接用 rational spending rule 或者直接凭无意曲线分析的概念直接来判断最适消费数量是多少。好、哦，比如像说我如果我今天给你哦，那个好，我先把我不要让大家搞混啊、哦，消费者剩余这一块，哦，我把它划开来，哦，把它划开来。好，比如像我今天给你效用函数是 U 等于啊、哦、minima。x y， 如果我给你这个东西，然后呢，我跟你说你的效用，你的那个预算限制线是这个三 x 哦，三就是价格哦，或者说我直接这样写你比较清楚哦 ，p x x 加上 p y 除以 y 等于150，我说 p x 等于。三哦 ，py 等于三，好 ，OK， 请问最适消费的 x 跟 y 是多少？好、哦，题目可能会有这种题目，啊，这个就是给你奇怪的效用函数，啊、哦，奇怪的效用函数，好、哦，来 ，u 等于 minima xy， 这是什么意思？这个 minima 呢，是我的这个效用呢？取决 x y 的消费量，啊 ，minima 是什么？比如 x 是三 ，y 是二，效用会是多少？假设 x 是三 ，y 是二，啊，效用会是多少？带到这个函数来里面 ，x 等于三 ，y 等于二，那 minima 就是取最低的那个，那效用就会是二，好，效用就会这个效用函数是这样跟你讲，所以它后面的 implication 是什么？它后面的 implication 是这样子。如果我今天效用函数选的 u minima x 跟 y 哦 x 跟 y x 如果是十 y 是三，那你的效用是多少？是三。那这后面的一个也就是说 x 你可以想它可能是左脚的鞋子 ，y 是右脚的鞋子。请问如果你有十双左脚的鞋子，三双右脚的鞋子，真正能够带给 十只左脚的鞋子，三只右脚的鞋子，请问如果这种情况下你的效用是多少？只有三双鞋子嘛，对不对？七只。左脚的鞋子是没有用的。来，我再重复一次，这个呢 ，x 跟 y minima 哦，这个效用函数后面在讲的是什么？这个叫做完全互补品啊，哦，这种情况看出来的叫做完全互补品。哦，
这个就是什么？十只，比如像 X 是十嘛 ，Y 是三，十只左脚鞋子跟三只右脚鞋子，那你七只左脚鞋子是浪费的啊，你真正可以带得到就是三双鞋子哦，三双鞋子哦，所以这个题目就是这样，你一看这个，你一看这个你就知道最消费什么。啊，你就是最适消费，就是你买鞋子的时候，左右两只脚要一样，对不对？所以 x 一定要等于 y 哦， x 一定要等于 y， 那 x 等于 y 你就带进去啊，啊，你最适消费可不可以打出来，就可以得出来嘛，对不对？所以你知道这个预算限制是这个3x 加上3y 等于150啊，这个时候呢，最适消费是什么呢？最适的消费是要最适消费呢，你这时候是要。x star 等于 y star， 对不对？所以你就知道说这个求解呢是 6x star， 你就把它带进等于150，所以得到这个 x star 会等于多少？25嘛，哦，对吧？对啊，会等于25啊，哦，所以就是买25只左脚鞋子跟25只右脚鞋子。哦，我给你这个效用函数给你这样子的时候，就是其实你是不需要算的，哦，你是不需要算的，哦。那这种情况下呢，它的无意曲线怎么画？无意曲线怎么画？无意曲线就画成这样子，那无意曲线就画成这样子，啊，无意曲线就画成这样子，啊，无意曲线就画成这样子，啊，好，那这个可以理解嘛，对不对？比如像说，为什么是这样画？比如像说，如果我的 x 是十 ，y 是三，啊，啊，就是在这里啊。x 等于十 ，y 等于三，跟 x 等于三 ，y 等于三，效用水准是一样的。好，所以这个就是这样画啊。所以如果 x 等于十啊 ，y 等于五呢，跟 x 等于五 ，y 等于五是一样的、啊。哦，所以这个无意曲线是这样画。哦，这个无意曲线是这样画，理解了哦。啊，这种无意这种效用函数有很多种变形，哦，很多种变形。比如像说，如果我今天把题目改成 minima 的。2x 跟 y， 好、哦，那你可以去想想看，哦，状况就会变得不一样，哦，状况就会变得不一样，哦，状况就会变得不一样，哦，所以你要读懂这个 minima 这个是什么意思的，哦 ，minima 这是什么意思 ？OK， 哦，这是一种比较奇怪的无意曲线，哦，那还有一种，哦，还有一种，我很快把它讲完，我们可以下课，哦，我们就可以下课，哦。还有一种比较奇怪的无意曲线哦，比如像说，如果我今天给你无意曲线是这样子 ，u 等于 x 加 y， 请问这是什么意思？哦，这个意思呢是，比如像我画 x 跟 y， 哦 ，u 等于 x 加 y 怎么画 ？u 等于 x 加 y 就是，如果 x 等于三哦。x 等于三 ，y 等于零，它的效用跟 x 等于零 ，y 等于三一模一样。哦，所以它的无意曲线呢，基本上就是这样画。哦，如果 x 等于三 ，y 等于零，跟 x 等于零 ，y 等于三是一样的。哦，那 x 等于二 ，y 等于一，跟 x 等于一 ，y 等于二，效用都是一样的。哦。所以它的无意曲线呢，就是这样画，哦，就是这样画，就是这样画。啊，这表示什么？这表示 x 跟 y 呢是完全替代品，哦。这个你可以理解是什么意思？比方说对你来说，好、哦，那个我看看，那个可口可乐跟百事可乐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啊，如果你一个礼拜固定要喝三瓶可口可乐。啊，你也可以喝三瓶百事可乐，哦，这个就是完全替代嘛。如果你完全一样，对你来说，百事可乐跟可口可乐是完全一模一样的东西，那对你来说，你一个礼拜喝三瓶可口可乐跟喝三瓶百事可乐是不是一样？一样啊，对不对？那如果说喝两瓶可口可乐跟一瓶可口可乐跟喝两瓶可口可乐一瓶百事可乐啊，也是一样。我讲的我都会头昏脑胀，对，全部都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好、哦，所以这个就是什么完全替代品。好、哦，如果我消完就选择 u 等于 x 加 y， 就表示说他们是完全替代品。哦，完全替代品，哦，完全替代品。那完全替代品的时候，如果我叫你求最适消费水准，怎么求？啊，这个也就是凭直观理解嘛。如果百事可乐跟可口可乐对你来说都一模一样的时候，那你怎么决定你的最适消费水准？那哪个东西比较便宜，我就买哪一个、啊，对不对？哪个东西比较便宜，我就买哪一个嘛，对不
对不对？所以这个在理直观，这个在理解上也非常直观哦。这个就是凭你直观的理解，不需要去搞最适消费法则，不用去算那个东西，就是你就凭直观来理解就可以了哦。凭直观来理解哦。那这种东西呢，一样哦，它也会有变形，这种变形也是国家考试考题，研究所考题很喜欢考的。比方说它的变形是，比方我如果今天写的 u 等于二 x 加 y， 哦。啊，无意曲线你大概就画了出来。那可是接下来的问题就是说，所以如果我要求最适消费水准的时候，你怎么去求？哦，这个你就要去想，这个就理解这成什么？比方两罐百事可乐等于一罐可口可乐，哦，等于是像这样去理解它，哦，还是一罐可口可乐等于两罐百事可乐，哦，这是像这样去理解它，哦，就这样去理解它，哦，理解了，哦，这样去理解它，哦，啊，所以在算的时候，你可能就稍微要动脑一下，哦，有没有问题？这个是稍微补充一下，然后稍微补充一下。哦，因为你以后去补习班补习，他们一定会讲这种东西，然后历届考题很多这个东西，哦，这种东西。好啊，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先休息10分钟，好，休息10分钟。